你敢信？这个修仙者只靠进食就能提升修为，只因他觉醒了超级简化系统。前世他听信了柳如烟的鬼话，宁愿给他当婢女，结果受尽委屈，最终被爱惨死。这一世他定要得到飞升，谁也别想阻碍他。芊芊，刚刚第一关灵根测试，我测试出来是天灵根，而你却是最低等的5灵根，这样下去，你肯定通不过入宗测试的。哦，那你有什么建议吗？你的天赋虽然很差，但是没关系，毕竟我们是好朋友呢。我刚问过，正式弟子可以带一个男仆或婢女在身边伺候，到时候我就说你是我带来的婢女，这样你就可以和我一起留下来了。王家大小姐又怎么样？凡人的家财如何和修道成仙相比？更何况王家已经家破人亡，他王芊芊手上除了那个祖传的戒指，再无可利用的价值。你笑什么？芊芊，现在可不是耍大小姐脾气的时候了，修仙世界可不认凡人世界的身份。我也是看你通不过测试，马上要被驱赶，才提出了这么个建议，你要是不愿意，就当我没说。谢谢你的好意，我还是想自己试一试。就你这5灵根的弱智天赋，有什么好试的？王芊芊，你再这样固执，我可就真的不理你了。好的，你不要理我了。算了，我们毕竟是从小一起长大的，我也知道你说的是气话，这一次我就不和你计较了，我还愿意继续帮你，但是你得给我一点好处。你手上的戒指我很喜欢，你送给我好不好？你的好意我心领了，但是不必了。第一关通过测试者96人。第二关测试悟性，来人下发无属性修炼功法玄诀，玄诀为基础启蒙功法，此功法无属性，任意灵根皆可修炼，越早修炼出契机，悟性越高。只要能在10名以内修炼出契机，无论灵根属性如何，无条件收入门下。现在开始。恭喜宿主激活超级简化系统开始运行，本系统致力于简化一切，辅助宿主过上躺赢无内卷的愉快生活。现赠予宿主10次免费简化次数，用完之后需用原点兑换简化次数，只要让其他人产生情绪，即可获得不等的原点。扫描玄诀，扫描中，扫描结果，玄诀启蒙级别修炼功法，修炼条件有灵根即可，修炼方法按照固定姿势打坐，感应天地间灵力，引灵力入体，3息之内完成一个循环，即可修炼出第1缕气。简化，开始简化，简化结果按照固定姿势打坐，即可自行吸收灵力，完成循环。还要打坐？那坐子上的姿势很丑好不好？继续简化，开始简化，简化结果只要进食，即可自行完成所有流程，进食越多，获取的灵力更多。这还差不多。此时天星宗的各位宗主正在观察下面的弟子，他们也想要将更多的好苗子纳入自己门下。那位天灵根自然是所有宗主都梦寐以求的，但掌教的意思已经将这天灵根视为囊中之物，他们倒是也不好抢，只能从剩下的弟子中再挑拣一下了。你们看那天灵根，他一副胸有成竹的样子。天灵根何其少有，不管是资质还是悟性，自然都是顶尖。这等启蒙功法，又能难得住他什么？我们多少还能招几个弟子，那酒鬼这一次恐怕又是颗粒无收。有他垫底，我也就放心了。此时赵无极的目光开始在弟子中寻寻。极好，这天灵根悟性不错。获得原点疑惑5，赵无极；获得原点惊讶20，柳如烟；获得原点愤怒10，赵无极。王芊芊，你不要这个样子啊！虽然你只是区5灵根，几乎感应不到灵力，可是我已经答应了你，愿意让你当我的婢女，带你一起入宗门。你千万不要自暴自弃，好不好？芊芊，你不要再这样了，我们是姐妹，你这样我看着难受。我获得原点50，获得原点80。道歉啊，我这瓜子壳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好像特别喜欢你的脸呢。获得原点90，这瓜子壳也算是独一无二的发饰了。如烟，你原来是冲着这个来的呀？那你下次要早点说哦。芊芊，我也是一片好心，不要不识好歹。你的好心我受不起，既然知道我不识好歹，那么你怎么还不滚远点？还是说你是还想要多几颗瓜子巴士？阮俊，这个王芊芊嚣张无度，阻挠测试，你带我前去，将他赶出去。公主，这宗门测试可有规矩说不能进食？那是制定规则的前辈，不曾想到竟有如此嚣张之人。那就是没有这个规则喽。那他阻挠他人修炼，又该怎么说？根据我所看到的，他没有去找任何人，是那名女子主动找的他。林峰主，你年纪大，在本门也算是元老，本座这才一直给你几分薄面，怎么？是不是本座太给你脸，让你有些看不清自己了？什么时候本座作为掌教，连驱逐一个弟子的权利都没有了？阮俊还愣着干什么？
柳师妹，不要和这种无谓的人计较，你本注定要翱翔9天之上的凤，他只不过是哗众取宠的小丑。我知道你重感情，但是他这种人注定和你不是一路人，你不必再理会他，这里的一切交给师兄来处理。王芊芊，你可知错？师兄，我的确是错了，我错就错在不该一个人吃独食。来，大家都来分一点，获得原点20。我能看上你那几颗破瓜子。王芊芊，你接受测试的态度十分恶劣，我听从师尊命令，即刻将你逐出天星宗，请你现在立刻离开。态度恶劣，此话从何说起？转师兄，你可不能污蔑人。你这般懒散，给你10年，你怕是也学不会最基础的玄诀。我天星宗不想浪费机会在你这种废物身上。天啊，阮师兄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难道玄诀这种低级功法，竟然要勤勉才能学会？天啊，阮师兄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难道玄诀这种低级功法，竟然要勤勉才能学会？获得原点50。玄诀虽然是基础功法，但是对于未曾接触过炼器的弟子来说，要入门，短则数天，长则数月，绝非那么简单。如你这般资质已然低劣，偏偏还懒散不堪，你若能修炼出契机，我倒不如一头撞死在这广场上。阮师兄，你这么说，我可就期待上了啊！你期待什么？难道你还以为……不，这不可能。阮师兄，如此可算是入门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还不够吗？才半炷香时间，他竟然已经修炼出灵力。不仅仅是修炼出来，看这情况，他分明已然将5色灵力操控到炉火纯青。有意思，这还是个人吗？这个王芊芊到底是个什么怪物？只可惜是个武灵根。是啊，只可惜是个武灵根。王芊芊，天星宗是你撒野的地方吗？我现在跟你说的是态度问题，你态度这般懒散，我驱逐你，名正言顺。可是这玄诀看一眼就会了啊，需要很用功嘛。我当时花了3天就入门了，已然是天才之资。3天？什么样的蠢货才能花上3天才学会啊？获得原点100。掌教大人，根据规矩，我是第一个完成测试的，理应获得进入宗门的机会吧？你可以留在天星宗，但天星10封中，若是没有封主愿意收下你，你便去外门当一个外门弟子。您愿不愿意收我？女娃，你要入我门下，你可知道我是何人？我有祖传酿酒手艺。我管着我那3个徒弟就已经够难的了，再加你一个。失传的那个百花酒，我能酿出来。你若真要拜我为师，有几件事情需要提前知晓。第一，我早年间受过重伤，修为已经多年未曾寸进，以后大概也不会有所改变。第二，我乃天星宗第10封天剑锋封主，但是封主的位置并不固定，每3年会举行一次10封评比，连续10次最后1名的将会被取消封主位置。我已经连续9次倒数第1。3个月后的宗门评比，我多半就会失去封主地位，自然也无法再庇护于你。这2件事，你若是觉得没有问题，你自可拜我为师。弟子王芊芊拜见师尊。好，既然你坚持，那我林牙便收了你这个徒弟。谢师尊。于王芊芊而言，这天星宗的绝大多数人都只能用恶心2个字来形容，但是这位叫做林牙的老人是不一样的。前世他被魔族残杀之后，天星宗其他人只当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，掌门甚至还和那魔尊把酒言欢，只有林牙对着魔尊悍然发起了攻击。可他修为大涨，如何是那魔尊的对手？最终这一幕一直震撼着王芊芊，也让他的心中一直留着一丝温暖。这样的老者，这一世自然是当得起他一生师尊的。芊芊，你没听见吗？再过3个月，这天剑锋的封主位置就要换人了，你不能为了跟我赌气，就去这种没有前途的地方啊！我们是最好的姐妹啊，怎么能够这么分开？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你给我当婢女，我带你入宗门，到时候我们名义上是主仆，实际上却还是姐妹啊！掌教，求求你了，不要让我和芊芊分开，我不能看着她走错路啊！你如此无礼，小师妹还在一直为你说好话。王芊芊，你不要太不知好歹了。师兄，不要这样说。其实，在王家，我只是一个孤女，王家人说是收留我，一直以来都是将我当成婢女用的。现在要让芊芊给我当婢女，她一定是接受不了这个落差。但是她只是武灵根，想要加入内门，就只有这样一个办法了呀。芊芊，你放心，以后但凡是我有的，你必定也会有一份。求求你，不要再跟我赌气了，好不好？师妹，这个王芊芊这么不知好歹，你竟然还对她这么好，你怎么就这么善良啊？师兄，虽然王家对我不好，可是王家毕竟收留了我呀。我跟芊芊又是从小一起长大的缘分，我绝不能放着她不管的。
你虽然言行无状，令人厌恶，但是你有一个好姐妹。既然如烟开口说了，那本座可以再给你一个机会，你以后好好留在如烟身边，只要你照顾好她，本座自然会给你一份前途。多谢掌教。王芊芊还不谢过如烟。芊芊，我们终于不用分开了。精彩，太精彩了！芊芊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柳如烟，你说王家对你不好，只是把你当成婢女，你可知道真正的婢女都要做些什么事情？芊芊，你说这些干什么？当年战火纷乱，你只是一个孤儿，我父亲心善，收留了你，这些年将你当成女儿一般长大，到头来幸得了你这样的话。当初若非我父亲出手相救，他柳如烟也没命在这里颠倒黑白。且不说这些年，她是被当成女儿般千娇万宠的长大了，就算王家真让她当了婢女，又何错之有？这救命之恩，难道就当不得这一点回报？只是现在，她柳如烟是百年难得一遇的天灵根，就自认高贵，觉得是被王家亏待了。好，我王家现在也不需要她的报答了，我只想请诸位为证，从今往后，我王芊芊和柳如烟再无干系，从此桥归桥，路归路，哪怕见面也不必再打招呼。芊芊，你为什么要这么说？我王芊芊，道歉！我要你立刻道歉。不，道歉内容是什么？我因为说了大实话，导致某些人无话可说，只能用眼泪来遮掩自己忘恩负义、畜生不如的本性。行吧，那刚刚那个就当是我的道歉内容吧。芊芊，我们这么多年的好友，你怎么能这么想我？好友？不，你不是说了吗？你在我王家只是一个婢女，王家对你更是一点都不好。你区一个婢女，我身为王家嫡女，你凭什么和我当朋友？王芊芊，师妹就是随口说了几句，你抓着不放干什么？而且师妹不是说了，她愿意收留你吗？这难道还不算还了王家的恩情？还是说你挟恩图报，想要的更多？所以你是听不懂人话吗？我不需要他收留，好好的人不做，我要去给他当狗。你可能是喜欢当狗的，毕竟你看着就很像是一只舔狗。你胡说八道！林雅，你这徒弟如此无礼，你就不管教管教？我看芊芊说的也没有什么错。说起来，我这弟子已经学会了玄诀了，获得了进入宗门的名额。倒是这柳如烟，她都还未曾进入宗门，就口口声声要我的弟子去给她当婢女，她配吗？师妹是天灵根，进入宗门理所当然，是吗？那要这第二轮测试干什么？如果我是她，我就专心先去领悟玄诀，到时候堂堂天灵根，要是连前10都进不去，我还不如一头撞死在这大殿算了。对了，你先前不是说我那弟子如果能修炼玄诀，你就一头撞死吗？要不到时候你们2个相约一下，一同撞死。掌教，我已经收到弟子了，接下来的测试我就不看了，我这边先带芊芊回天剑锋，请自便。走，带你去见见你那几个不成器的师兄师姐。你有2个师兄，一个师姐，大师兄岳昭，他为人忠厚老实，很是有兄长风范；二师姐司婉宁，你二师姐性格有些暴躁，但对自家人还是很爱护的；三师兄玉松年，他有些内向，不太喜欢接触外人，你和他多相处一些时日，慢慢会熟悉起来的。你那几位师兄师姐都还算勤勉，他们这会应该在演武场修炼了，他们可能去后山练剑了。真的假的哦？你不要误会，他们还是勤勉的，可能是在各自住处自行修炼了。走，我带你去你大师兄那里看看，你大师兄最是稳重，你之后多和他请教请教。没错的。明白。该你出牌了，二师妹，你倒是快一点啊！催什么催？难得摸到一副好牌，我不得好好想一想。不就是清一色？岳昭，你偷看我牌？呵呵，猜都猜出来，还值得偷看？快点给我打一张出来！是什么事？三师弟，你该不会想要赖账吧？你难道还想用师尊来吓我们？师尊今天去前面看新弟子去了，根本没空管我们好不好？你快点出牌！师尊，二师妹你也来，我告诉你们2个今天不输光不许走啊！岳昭，师尊你怎么突然来了？你听我解释啊！等你下了地狱再去跟阎罗王解释。师尊，不要再打了，再打大师兄就没命了，我们就没有大师兄了。司婉宁，我看你也玩得挺开心了啊。2 hours later， 芊芊啊，他们平时不是这样的，误会，这都是误会哈。我懂。我让你带着你师弟师妹，你就是这么给我带着的。我错了，师尊你别生气了。师尊，这位是为师今日新收的弟子，是你们的小师妹，唤作王芊芊。她新入宗门，有诸多不懂，
你们以后多带着他一些。小师妹，师尊，你怎么能如此误人子弟？谁准你说这种大实话的？你们小师妹可是半炷香就修炼出奇迹的超级天才，你们可是远远不如她。师妹，你如此天才，是怎么被老头子骗来的？你别听他忽悠，我们天剑锋一穷二白，一点前途都没有的。你现在还能跑，建议你还是赶快跑。司婉宁，师姐，我只是侥幸修炼出了契机，但我只有武灵根的资质，离开了这里也是没人要的。武灵根，哎，这么高的悟性，却配上了这么低的根骨，小师妹以后的路不好走啊！你们3个以后是有师妹的人了，都给我拿出当师兄师姐的样子来。今日已经不早了，你们带着芊芊参观一下天剑锋，先休息几天，等入门的新弟子都选出来了，记得带芊芊去领取储物袋。师妹放心，有师兄照顾，保管让你过得舒舒服服。你们几个先熟悉一番，为师还有事情，先行离开一下。小师妹，你会推牌九吗？苍天啊，我们以前都是3缺1，现在人终于齐了。累斗，来几轮，来几轮。师妹你是新手，今日输了不算，赢了你拿走。多谢大师兄。来，师妹，这是少有的灵茶，喝上一些可以滋养经脉，对修炼还是很有好处的。我们那个师尊最爱喝酒，整天不是醉倒就是在醉倒的路上，我们可不能像他这般没品味，还是品茶更符合我们的档次。谢谢大师兄。难道这喝茶也是进食的一种？这茶不错，大师兄，还有嘛？怎么了？你刚刚突破炼气1层了。是大师兄的茶水好。大师兄的茶还有这种作用？这茶我喝过多次了，最多就是有一点点滋养经脉的效果，还要长期服用才能产生一点作用。王芊芊刚刚喝了多少？1口2口，灵气竟然就肉眼可见的增减了，这科学吗？对的，就是这样。根本没有任何反应啊！这师妹确定是个武灵根？师尊这次招进来的，该不会是个什么怪物吧？师兄，能再来一杯吗？都给你。谢谢大师兄。今日就先到这里吧。这茶水还没喝完，拿去随便喝。谢谢师兄、2师姐、3师兄，我这第一次来，也没给你们准备见面礼。怎么能让小师妹准备？应该是我给小师妹见面礼。等选好住所，师姐送你1块高阶凶兽肉。现在你没有储物袋，还不方便拿。谢谢师姐。我送你一些灵草。谢谢3师兄。走吧，小师妹，晚上你先跟师姐睡，明日带你去挑选住所。谢2师姐。系统打开面板。进度还算不错，争取早日进入筑基期吧。而且那个祖传的戒指也要筑基期才能打开。前世的柳如烟最初就是靠着这个戒指里的东西才成长的那么快。系统检测剑法，检测为玄级功法莲华，此剑法共有9层，等彻底练成，可练就莲花剑域。修炼条件需对剑法有一定领悟力，要修炼到高层，需领悟莲花之意。简化，这一次简化，王芊芊整整使用了3次简化机会，才得到了勉强满意的版本。简化版本，宿主观看他人练10次莲华剑法即可入门，入门后观看次数越多，熟练度增加越快。行，就这个吧。小师。获得原点20。2师姐，练剑很累吧？来，喝口茶解解渴。你喜欢看我练剑？师姐的剑法堪称绝妙，我看的简直是入迷。师姐，你能再演练一遍给我看看吗？师尊是这天剑锋的锋主，当年便是以剑法闻名的。作为师尊的弟子，不通剑法怎么行？不过这剑法等级分为天地玄黄4阶，天阶功法只存在于那4大圣地中，我们这些普通宗派是不要想了。1阶功法就是一个宗门的镇派之宝了。我们天星宗唯一的一部地阶秘籍就是一部剑法秘籍，名为青莲剑法，只是这剑法难度太高，整个宗门也无人能学会。师姐，我也没想着能学会，我就是觉得好看，想要看看。好，那就再给师妹演练一遍。师姐天姿国色，剑法也是优雅绝美，简直令人看了还想看。剑法美，人更美，能有2师姐这样的师姐，芊芊简直是修了几辈子的福分。好，2师姐，我简直要崇拜死你了！这么高深的剑法，你到底是怎么掌握的？换成是我，肯定是一头浆糊。就是嘛，我的剑法这么精妙，这都多少年没有人欣赏了，这下有了小师妹，我的天赋终于被人看到了有木有？这还要继续练吗？手快要抬不起来了。我这剑法真的有那么玄妙，那么精彩吗？
这小师妹又是喝茶又是嗑瓜子的，这怎么莫名有些气人？芊芊，师姐，因为我想看剑法，你演练了那么多遍，真的是太辛苦了。是芊芊不好，不知怎么的，就是怎么看都看不够。芊芊已经知道错了，师姐快来坐下喝喝茶，嗑瓜子，休息休息。已观看10次剑法演练，莲华剑法已入门。师妹，这有什么累的？只要你喜欢看，师姐待会再给你练10遍。谢谢师姐，那就麻烦你了。哈哈哈，不用谢不用谢。说真的，摆烂了这么多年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。自从师尊受伤以来，属于我们的资源被全面盘剥，若是稍稍表现的突出一点，还会被私下针对，只能摆烂混混日子。这回突然一口气演练10遍剑法，感觉已经到极限了。二师妹，小师妹，大师兄，我可想死你了。虽然师兄我英俊潇洒风流倜傥，但是我一心只想修炼，我们之间是没有可能的。呵呵，狗贼，看剑！怎么还因爱生恨了？大家都很有活力呢。小师妹，我其实一点活力都没有。爸，突然好累，这该死的手怎么连剑都拿不动了？你一个女霸王，突然装什么装？师姐早上练剑给我看，这会儿是有些累到了，都是我不好。师姐你还是先好好休息。老天爷，就林牙那个糟老头子，何德何能，能拐来小师妹这样乖巧可爱的贴心小棉袄？小师妹，回头我再给你演练。你喜欢看人练剑的话，可以让大师兄先给你演练演练。他有一门破虚剑法，虽然及不上我的莲花剑法，但也勉强可看。什么叫做及不上你？什么叫做勉强可看？二师妹，这般胡言乱语，我可不愿意。不同的剑法自然是各有各的好。大师兄，我很期待你的剑法。小师妹放心，你师兄我可不像你那娇滴滴的师姐一样，动不动就累了动不了了。师兄把话放在这里，只要小师妹你喜欢看，师兄就一直给你演练。谢谢大师兄。怎么感觉好像哪里不对？突然想反悔怎么办？别眨眼。开始检测。检测完成，衔接高等破虚剑法。此剑法需要大量剑法感悟作为基础，练到最高层，一剑可破万法。这一次，王芊芊用光了剩下的5次简化机会，才刷出来一个和莲华剑法一样的修炼条件，同样是观看10次就可以入门。小师妹如何？太好看了！大师兄本就英俊潇洒，这剑法一起，更是风姿卓绝，堪称绝代天骄。最开始我是为什么要答应来着？我是疯了吗？观看10次剑法演练，破虚剑法已入门。我算是发现了，这天剑锋的弟子都有些太过懒散了。作为剑修，一天练剑怎么也得7、8个时辰吧？他们一人都还没练到1个时辰，就已经一副不堪重负的样子，这怎么行？卷，必须通通卷起来！谢谢大师兄。对了，三师兄，你……小师妹，你三师兄就是这样神出鬼没的，他不是针对你，他是针对所有人。小师妹，你刚来天星宗，还没有到处逛过吧？不如我们先带着你四处逛一逛，只要别让我继续练剑了就行。小师妹，你想去哪里？师姐给你带路。大师兄，二师姐，我想去膳食堂，我肚子饿了。走，那便去膳食堂。小师妹，等你到筑基期，就能御剑飞行了。不过你现在是刚入门，才炼气3层，离筑基期最少也还要1、2年。到时候什么情况？一天就到炼气3层，这已经够离谱了。他现在怎么一副马上要炼气5层的样子？要知道炼气期每上1层，所需灵气都是成倍增加。王芊芊一天炼气3层，他努力勉强一下自己，还能接受。这一晚上时间又快5层了，这传说中的天灵根也没有这种速度吧？你要不是个女人，我还当你是故意要占小师妹便宜。二师妹啊，你知道世界上最可怕的事情是什么吗？就是你这样的人，竟然不用通过测试就能直接御剑。我决定立刻提议高层，所有弟子学习御剑之前，必须通过御剑测试，暂定为第1轮知识问答，第2轮道剑入库，弯道飞行的，第3轮夜间御剑，靠边停剑。月昭，你给我等着，待会儿别让我抓住你。这大师兄有些不对劲，他这些言论倒是像是来自……你个狗，操你猴子的我！大家都是同门，何必打打杀杀？你们打打杀杀不要紧，万一吓到旁边的花花草草，可如何是好呢？俗话说得好，他在外面一直都是这么装模作样的。这就是天剑锋的大师兄岳昭，岳师兄，他们那一辈的弟子中，也只有岳师兄愿意亲近我们这些低阶弟子了。岳师兄真的是大好人，诚实稳重，人又善良。可惜。不用管大师兄，我们先去找点吃的。
那是膳食堂新推出的大胃王套餐。这个套餐只允许炼气7层以下的弟子点餐，若能在半个时辰内吃完所有食物，便能免单。如果不能吃完，就要照单付钱。这主意还是你大师兄那个缺德鬼出的，此事其他人还不知道，你暂且保密。二师姐，就这个了，我也来一份。小师妹，你别冲动，这套餐分量很大，至今为止还从来没有人挑战成功过。虽然是不禁止用灵力辅助消化食物，但因为限定了修为和时间，哪怕是炼气7层的弟子，也还没有挑战成功的先例。嘿嘿，没事，我现在很冷。不，零食是够的，那就给小师妹来一份吧。来一份大胃王套餐，这套餐仅限炼气7层以下的弟子点单，你的修为恐怕不符合。谁说是我点了？我替我小师妹点，不行吗？是我。炼气4层巅峰，A1点单。一炷香时间到，挑战失败。林师兄也挑战失败了，看来这套餐根本就不可能挑战成功。过来过来，这边有个炼气4层的要挑战。林师兄都炼气7层了，还败得这么惨，区炼气4层，怎么敢的呀？听说是天剑锋新说的弟子，我也是万万没有想到，还能有人去天剑锋，估计是被骗过去的。这新弟子也是可怜。这只是第一批5盘肉，整个套餐一共有50盘肉。小师妹，不行就不要硬撑，这吃多了也不舒服。小师妹，实在不行，我们就这小师妹什么情况？吃个鸡腿，怎么灵力又开始增加了？竟然还突破到了第5层。哟，这吃第一盘的速度还挺快的，估计是饿了好几天了。以前也有人用这种饥饿大法，但最多吃掉1盘之后，也就饱得差不多了。这个新人估计2盘就是极限了。我赌他第2盘都吃不完。下一批肉呢？快！吃完5盘肉的人有很多，但是像他这么迫不及待的，还是第一次见。接着上肉。嘿嘿，啊我。其他人吃到后面，神情是越来越痛苦。他怎么是越吃越开心啊？我刚刚还看到他在偷笑。服了吗？我师妹就是天生胃口好。对，胃口好。下一批，他已经第6层了。小师妹入门，这才1天不到啊！1天时间从1层到6层，这速度真的没问题吗？18盘了，19盘了，这速度我都没看见过他嚼。那么多肉，他当真都消化了，估计到极限了。我也觉得。难道他能挑战30盘？不可能，上次一个7层的师兄也才堪堪挑战了30盘了，这次肯定不行了。但他的速度一点都没慢下来。难道他真的挑战成功？行了，下次有事再来找我。5、4、3、2、1。挑战完成了，4层这也行。我都练气5层了，之前一直没敢试，现在4层都能完成了，我是不是也能试一试？登记规则，这一顿免单。好说，灵厨姐姐，那我明天还能来点这个大胃王餐吗？哈哈，开玩笑的。你很厉害，下次来我这里吃饭，我给你便宜一些，但这大胃王餐还请你手下留情。能吃一顿饱饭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小师妹，你真的完成了挑战。有7分饱了。这天剑锋到底找了一个什么样的小怪物？这么多食物才是7分饱，那要10分饱得吃多少东西？获得原点20，获得原点10，获得原点20。仅这一次的大胃王餐就收获了900情绪原点，目前原点总数也超过了3000点。接下来每1000点原点可以兑换10次简化次数，但是现在还不急着换，等要用了再说。走，我带你去其他地方逛逛。这师妹你养得起吗？我试试，师傅骗都骗过来了，总不能真让师妹吃不饱。加油！月昭这人啊，绝对是有能力的，只可惜有那样一个师尊，拖累了，现在又多了一个小师妹要养，也不知道他还行不行。小师妹，你的修为突破到第7层了，好像是哦。你的修为怎么增长这么快？不会有问题吗？我也不知道哎，我好像一吃东西，修为就会增长。吃东西就增长修为，这修炼方法科学吗？修为增长这么快，这些灵力你能操控住吗？可不要灵力暴走了。灵力暴走，我没有问题了，师妹你多吃点。王芊芊这种修炼天赋，去哪儿不比到咱们这贫穷的天剑锋要好？来天剑锋，那真是要耽误人家的。对了，师姐，下次还有那种吸人眼球的活动，再带我去啊！师姐，我就喜欢在人前显圣，越多人关注，我越开心。概括一下，就是装杯。小师妹，你有所不知，我们天剑锋其实挺弱的，如果太高调，可能会招人记恨的。
师姐，低调就不招人记恨了嘛。嗨，师姐，既然低调没有用，那何必要委屈自己？好，那就听小师妹的。接下来几天，为了快速到筑77，王芊芊没有再到处乱跑，而是踏踏实实的留在天剑峰上，一天就做2件事：一、吃肉；二、监督岳昭和司婉宁练剑。他原本想要把玉松年也监督上，但是三师兄剑法怎么样不知道，这逃跑速度是1等1的，往往他刚要开口，玉松年已经消失在原地，他至今还没能找到观看玉松年剑法的机会。3天下来，岳昭和司婉宁远远看见王芊芊，都下意识的一阵颤抖。二师姐真棒，我还想再看一遍。小师妹，好像有客人来了。芊芊，我总算找到你了。我听说你来了天剑峰，四处打听了，又央求了师兄们好久，他们才答应带我来看你。芊芊，你在这里受委屈了。你就是天剑峰的2弟子司婉宁吧？听说你的脾气很暴躁，女孩子的脾气这么暴躁，可是不会有人喜欢的。这女人谁啊？她不是有什么毛病吧？俗话说，先撩者贱，我给这女人一点教训，应该没问题吧？四师姐，柳师妹她不过说了一点实话，你就着急了，你的心理素质未免有点太差了。柳师妹是个直肠子，说话更是有什么说什么，这是十分美好的品格。四师姐，你有一点吓到柳师妹，应该跟师妹道歉才对。我还什么都没做，就吓到这不知道是什么的玩意儿了。柳师妹，你来这里到底有何指教？尽管大声说出来。芊芊，我只是怕你受委屈，这才专程来看你。当日我就已经把话说得很清楚，你我从此再无干系。我在天剑峰过得好得很，你如果不来恶心人，我只会过得更好。看来这人和小师妹有夙愿，这一次是冲着小师妹来的。我家的小师妹可不能让外人给欺负了。芊芊，我知道，当日只是你一时气话，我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怎么能说断就断了？要断也得等我拿到了戒指再断。芊芊，我了解过了，天剑峰资源稀少，几个弟子过得都不是很好。我已经拜了掌教为师，师尊对我非常好，刚刚入门就送了我1颗炼气期用来增加灵力的碧灵丹。我是天灵根，修炼很快，你是武灵根，不靠丹药的话，修炼实在是太难了。所以我这次来是想要把这颗碧灵丹赠予你。王芊芊区武灵根肯定是需要碧灵丹的，但是以她的性格，肯定不愿意白拿，到时候自己提出来，让她用戒指来换，她一定求之不得。如烟，我怎么能白白收下你这么贵重的东西呢？我拿什么才能回报你呢？要把碧灵丹赠予我是吧？行，就当你报答我王家这么多年养育之恩了。他怎么这么好意思的？你还不走，是还有好东西要给我嘛？那就拿出来吧。芊芊，对新弟子来说，这丹药啊十分的珍贵。然后呢？这丹药我可以送给你，但是你手上的戒指，你可以送给我，留个念想吗？王家对你又不好，这是我们王家祖传的东西，你要拿去留什么念想？之前就当我是说错话了。芊芊，这戒指再怎么样，也只是凡间的东西，我用1颗碧灵丹来换，你已经是赚了。换。你开头说的不是赠予我吗？一枚凡间的戒指而已，我就是想要留个纪念罢了。只是留个纪念，这还不简单？来，这个是我亲手做的，送给你当纪念了。王芊芊是吧？我小师妹想要你手上的戒指，你就老老实实的把戒指拿下来，再耍花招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陈师兄，不要这样说。虽然我拿出了1颗珍贵的碧灵丹来交换，但芊芊既然不舍得，那就算了吧。碧灵丹她都拿了，这戒指轮不得她说不给。怎么想要硬抢？来，有本事就跟我过几招。是吗？那我今天还真就要以大欺小了。二师姐，杀鸡焉用宰牛刀，区炼气期，哪里用得着师姐亲自出马？你想要我的戒指是吗？可以，我要和你演武场上定胜负。你若胜了，戒指我亲自交到你手中；你若败了，我也不多要，3颗筑基丹，如何？你要和我比斗，你确定？我听柳师妹说过，
他才入门3天时间，还是个废物50根，竟然敢和我比斗，这是送菜来了吧？陈师兄，3颗筑基丹，这赌注太大了，不如还是算了吧。有师妹尽管放心，这次比试我根本没有失败的可能，我一定亲自把戒指拿来给你。这可是你提出来的，不过话说在前头，为了防止赖账，此事必须提前订立契约，且拿到中门执法堂公证。正合我意。芊芊，你不要冲动，陈师兄可是很强的。哦，那就不比了。但我觉得芊芊你也不是不能挑战一下。那时间就定在明日吧，以免夜长梦多，如何？我自然求之不得。你真是个好人。 1 hour later。小师妹，你糊涂啊！炼气8层对战炼气10层巅峰，这没有胜算啊！二师姐，那陈师兄可曾修炼了玄阶秘法？别说炼气期了，哪怕是筑基期的弟子，也只有天赋异禀的少数才能接触到。炼气期主要比拼的就是法力的浑厚程度。那没事了，他不会就好。他不会，你会啊？略懂略懂。小师妹，你该不会以为你见我和你大师兄练了几天剑，你自己便也会了吧？我感觉我有点会了。哎，还好这次的赌注只是1枚戒指，到时候小师妹若是舍不得，我多出些零食帮她换回来便罢了。二师妹，小师妹，方才我在执法堂正好遇见有几个人。大师兄，是那几人欺人太甚，小师妹也是一时气愤才签了契约。契约什么的，签了也就签了。我是想要问你们，区区几个炼气期弟子，这般肆无忌惮欺上门来，你们就让他们拳手拳脚的离开了。这还差不多，二师妹，你好好反省一下，平日里一副天不怕地不怕的样子，到头来还让小师妹当着你的面被人欺负，要不是有三师弟在，岂不是被这些人白白欺负了？小师妹，这比试对你来说不公平，虽然已经立了契约，但是你也不必忧心，我自有办法让那人心甘情愿的自行解除。这大师兄好像很是不简单啊！记得前世里灵牙的大徒弟是出了名的软弱可欺，可眼前这位大师兄和前世的那些所见所闻相比，可谓是截然不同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大师兄，这契约是我主动要签订的，我觉得我能赢。小师妹既然有信心，那就随你。只是我有一件事情想要请师兄师姐们帮忙。小师妹你尽管说。是这样的，我这个人喜欢人多，人越多我战斗力越强，所以能不能帮我好好宣传一下这场比斗？最好多找些人来观看。那就交给我们吧。谢谢师兄师姐。总觉得小师妹好像哪里不对劲，这一定是个错觉吧。刚刚什么东西飞过去了？不到啊！你们听说了吗？一个入门3天的新弟子要挑战炼气10层巅峰的陈浩。那陈浩不是早都炼气巅峰了，应该马上就能晋升了吧？才入门3天就敢挑战他？可不是嘛，还是个天剑锋的弟子。我知道，就是那个50根，当时差点就被扔去外门，后来被天剑锋那个风主捡破烂给捡走了。要我说，加入天剑锋还不如去外门。也是，谁不知道3个月后，这天剑锋就要换主人了。走，先不说这些，看热闹去。我听说还有人设了盘口，压陈浩1赔1.5，压那个新弟子1赔5啊！要是所有人都压陈浩，那庄家不得赔掉裤子？管他呢，走，下注去，这不是送零食来的吗？小师妹，剑你拿好了，你如今修为还不足，这把剑是下品灵气，你勉强还能驱使。谢谢二师姐。小师妹，你真的没问题吗？问题不大。不好意思，第一次拿剑，一时间没拿稳。但是你们要相信，我这种绝世天才，很快就能适应的。小师妹，你可一定要加油。大师兄，你该不是给我投注了吧？你怎么能这么想我？我从来不当赌狗。真的？我都是直接当庄家。昨天晚上不知道吃什么吃坏了肚子，跑厕所跑了整整1个晚上，现在腿都快站不住了。但是为了戒指，我也要爬过来。柳师妹，你放心，这一次陈师兄必定能赢，那戒指已然是你的囊中之物。那边还有开盘的，我刚刚已经把全部身家都压上去了，等陈师兄赢了，身家轻松就翻倍了。你是新入门的弟子，也别说我欺负你，你先动手吧。真的吗？我先让你3招。行，正好我熟悉剑法。到擂台上熟悉剑法，这怎么操作？快投注陈浩，完全是稳赢的。大家快冲！
王师妹，你确定你会剑法？我看我站在这里，你都未必能刺中我。我也这么觉得。这样，陈师兄你站在那里，别动，千万别动，我这就进攻了啊！陈师兄，你没事吧？我第一次用剑，是不是没控制住力道啊？三师弟，快去通知看盘的人停止投注。不是吧，不是吧！一个练气7巅峰的老牌弟子，真要被一个新弟子击败了。这个新弟子他练7、8成了。小师妹，这王芊芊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先别急，陈师兄还能站起来，他还没有输。王芊芊，我承认刚才是我小看你了，但是也就到此为止了。练7、8成又如何？这个灵气再练7级就是同阶无敌的，只要破了他的丹田，不管他是什么情况，以后也再也无法修炼。这个陈浩想要下狠手，如果小师妹真的不敌，就算破坏规矩，我也要把人救下来。先别动，小师妹好像还有后手。这灵气不错哦。我这是见鬼了吗？不对，是他的剑法有问题。他的剑法看似随意，但其实暗藏真意，似乎并非是凡间的剑法。入门3天就学会了玄门的功法，这可能吗？陈师兄，你方才似乎想要废了我的丹田。男子汉大丈夫，敢做要敢当哦。我认输。认输呀？抱歉，师兄你说晚了呐，我刚刚才听见呐。师兄，助鸡丹哦。我们两清了哦。芊芊，你什么时候变成这种人了？芊芊啊，你怎么能下这种狠手？这样，你先跟陈师兄道歉，然后筑基丹还给他。你手上的戒指也应该作为补偿，交给陈师兄啊。凭什么？你看，说好的只是比试，你却废了陈师兄的丹田，这等心狠手辣，哪里像是我们正道中人？如此行事，与那魔道何异？柳如烟，你没看见是他先想废了我吗？那灵气可是冲着我的丹田来的。你不是没事吗？芊芊，做人可不能这么小气啊！我小气？要说起来，陈师兄这一次完全是为了你才会和我比试。你想要我的戒指，你就自己来啊！你看着像是在为陈师兄出头，可是陈师兄伤得这么重，到现在还躺在冰冷的擂台上，你都不曾想过去扶他一把，然后带他去治疗，而是利用他的这副样子来图谋我的戒指啊！陈师兄，我没有利用你的意思。如果我是你，我就把陈师兄损失的筑基丹给他补上，然后再去跟掌教求一颗回元丹。陈师兄修为尚浅，服用及时的话，这丹田还有机会复原。明明是你打伤的师兄，他跟我有正式的比斗契约啊，我打伤他怎么了？你和他不是关系好吗？你不该帮他，这都不帮，你也未免太冷漠无情了。这种自私的心性和魔族何异？无论如何，陈师兄的确是因为我才受伤的，我这就去求师尊。如果师尊不肯帮忙，我就一直跪在师尊面前，哪怕师尊因此要怪我，我也在所不惜。小师妹，一个合格的舔狗，这时候就该主动拒绝，到时候不是我不帮忙，是你不要，那就有劳你了。以师尊对你的疼爱，应该不会舍得让你失望的。我会尽力的。这个人未免也太不识相了。看，事情就这么圆满解决了。如烟，快带着陈师兄回去治疗吧。如烟，我们这么好的姐妹，等你这边忙完了，记得要继续来找我哦。我还有很多话要跟你说呢，我还需要从你身上榨取更多的情绪点呢。芊芊，你方才在擂台上使出来的可是莲华剑法？二师姐，你发现啦？就是莲华剑法啊。就是嘛，我就说不可能是。那真的是莲华剑法？我不记得我有教过你这门剑法。不用教啊，二师姐你练剑，我不是看了很多遍吗？看着看着，自然而然就会了啊。看着看着，自然而然就会了。对呀，我那天整整看了10遍才堪堪入门呐。这剑法我是多久才入门的来着？好像是金丹期之后，师尊一直在身边教导，还花了3个月才勉强入门。他只看了10遍就学会了。废物，我真是个废物。小师妹，你的确是天纵奇才，不过二师妹的剑法粗略简单，你或许还能通过观看就学会，但你大师兄的破虚剑法，你要学会可就没那么容易了。你若是想学，就等你到金丹期了，再去传功堂申请秘籍就是了。到时候大师兄亲自教你。大师兄，破虚剑法其实我也学会了，但是我没有使用，留着当底牌了。这破虚剑法你也是看了10遍就入门了？差不多，是不是有点慢了？小师妹，你把这2门剑法演练一下，我仔细看看。这就是天才吗？你什么时候学会的剑法？
2套玄阶剑法，他这么快入门了？这王芊芊难道是先天剑体？看来我收你入门倒是耽误了你。倒也不会，我是天才嘛，去哪里都一样的。你们在此稍后，为师去就来。2 hours later， 月昭，把你那个小师妹叫出来。师兄，事情还未必你想的这样。月昭，你那王芊芊师妹今日好像很得意吗？怎么现在连出来都不敢了？阮师兄，吃鸡腿嘛。现在讨好我已经没有用，王芊芊还未正式入门，未经传功堂长老同意就偷学宗门秘法，你可知罪？你们天剑锋私下传授剑法秘籍，同样也是大罪，你们这些人通通要受到惩罚。阮师兄，我可是看过宗规的，宗规上确实写了不得私下传授秘籍，但没有说不能自己学会啊。你的意思是，这剑法你不用他人传授，自己就能学会了？的确如此，这又没什么难的，看师兄师姐们练上几遍就会了啊。王芊芊，你不就是提前知了天才地宝，导致练习进步很快吗？本质上你就不过是一个废物灵根，怎么你还真当自己是那种绝世天才了？芊芊，我也是刚刚知道，你修为进步这么大，正是吃了天才地宝。你要知道，这些东西不能乱吃的，要不然虽然前期进步快，后期反而会影响到根基的。你太急功近利了呀。那如果这剑法真是我自己学会的怎么办？那我就把脑袋割下来给你当球踢，满意了吧？这可是你说的。等到了执法堂，看你还能不能这么嚣张。岳堂主，经查证，王芊芊作为新弟子，却在演武场比试中使用出未经传功堂备案的功法，定是天剑锋弟子违规给他传授剑法，此事违背宗规。按照规矩，王芊芊当立刻逐出宗门，传授剑法的天剑锋众人也该受到惩罚，还请堂主下令。既然已经经过查证，那此事便如此办吧。王芊芊逐出宗门，岳昭、司婉宁、玉松年3人扣除1年的资源份额。等王芊芊被逐出了宗门，那就成了丧家之犬，自己到那时再开口要她当婢女，她怕是就不敢再拒绝了。叶堂主只听取一面之词，妄下定论，这就是执法堂的作风嘛。若是执法堂判罚这么随意，还要你干什么？不如你直接张贴文稿出去，上面就写着执法堂形同虚设，阮俊说什么就是什么。王芊芊，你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。岳堂主这般听信一面之词，这话要是传了出去，大家一定夸你英明神武，目光如炬啊！这个岳昭有点邪门，明明掌教明里暗里都暗示大家打压天剑锋，偏偏这个岳昭不管怎么打压，他在低阶弟子中就是一呼百应，极有威望。要是他在外面胡说些什么，还真是会有些麻烦。既然你们一口一个一面之词，那此事你们又有何说法？那日在演武场，你在众目睽睽之下使用出蕴含真意的剑招，我随意找些当日在场的弟子，便可指证。芊芊，错了就是错了，不打紧的，我们是好姐妹，不能当弟子，我也会留你在身边的，只是名义上要委屈你当一个下人。我从未否认过我会剑法。那你所学是哪部黄阶功法？我所用剑法是为莲华剑法。黄阶剑法中有这个吗？不对，这根本不是黄阶剑法，莲华剑法乃是玄阶中级的剑法。整个天星宗的弟子能学会这门剑法的也不到10人，一个新入门3天的弟子说他学会了。剑声莲花，这王芊芊竟是真的学会了玄阶中级剑法？不，这不可能。岳堂主，此事绝对有猫腻，但是退一万步说，就算他真的学会了玄阶剑法，那还是违背了宗规，就该即刻逐出宗门，他方才举动，反而坐实了这个罪名，不是吗？的确如此。王芊芊，你还有什么话可说？我当然有话可说，二师姐并未传授功法给我，我能学会莲华剑法，是我观看二师姐练剑的时候自然而然学会的。这般荒谬的话语，你之前在我面前胡说便也罢了，如今在堂主面前还敢这般胡言乱语，你这是罪加1等。傻子，不要说话。区玄阶剑法有必要一定要人教吗？看别人练几次，不就自然而然学会了？此事荒谬，你当我会信？要是验我没有这个本事，很简单，只需找来宗门弟子在我面前演练剑法，看我能不能当场学会，不就一目了然了？既然如此，弟子亲自去找人。很快，阮俊便找来了5名弟子，这5个弟子都主修剑法，只不过修炼的都只是黄阶剑法。整个天星宗玄阶剑法总共才3本，修炼的弟子都是天资卓绝之辈，不是他能随意喊来的。你现在后悔，可是已经来不及了。嘿嘿，从你那开始。狼牙剑法，黄阶高级，简化。简化完成，观看3次即可入门。那日观看师姐练剑，我看了整整10次才入门，你的话就3次吧。大话谁不会说？你若是真能学会，我就把头割下来给你当球踢。他们是一个师傅教的，我要这么多头有啥用？快着点，我的时间可比你宝贵多了。怎么，你学会了？他难道真的只看了3遍就学会了？不，这不可能。
你们4个一起来吧，这么简单的剑法，我一次性都学了。先天剑体，这一次一定要把他赶出天星宗，等他离开山门，再把他除掉，斩草除根。答应他，你们4人一同演练，演练的时候特意练错1、2招，我看他还如何学会。既然是你自己要求的，那也别说我们4个是欺负你。那我要是这次又成功了，我可不要你们的脑袋，这么多我没地儿放。少说废话，你可看仔细了，我们这一次也只演练3遍。检测到4门黄阶高级剑法，查验到一共9处错漏，是否修正？修正。消耗3次简化机会，修正所有错漏。几位师兄，你们这剑法当真练到家了吗？这么简单的剑法，你们4个人加起来能练错9处。我要是你们啊，我从此就不再练剑了，实在是丢不起这脸。你胡说，我们演练的剑法哪里有什么错漏？你不要学不会，就故意陷害人。是吗？那估计是你们水平真的太差了，连黄阶剑法都演练不好。你实习时候，你的灵力为何突然停滞了1瞬？5实习的时候，你确定那剑招是那般走向？蠢货，看我做什么！你胡说八道！还有你是最蠢的，你一个人竟然练错了3处。王芊芊，你就说你能不能学会说这些话，是想要找借口吗？你说他们练错了，他们就练错了。对呀，你怎么能凭空误人清白？就是。阮俊，和你这种卑劣小人对阵，你以为我会一点准备都没有？这次事件的全程我都录了下来，他们若是不服气，到时候就把刘影石拿出来，让宗门长老来辨认，看看到底是不是我小师妹胡说八道。还有2次，现在你们可以继续演练了。到你了。狂风剑法，雷霆剑法，迷踪剑法，最后是舒心剑法。你的头呢？先天剑体，小师妹天赋这般惊人，只要灵力能跟上，再加上这先天剑体，说不定这就是天剑锋崛起的机会。以后得多赚些钱。如果单靠修炼灵力进步太慢，那用丹药也要给小师妹堆上去。阮俊，擅自对宗门真传弟子动手，你可知道是什么罪名？宗规规定，残杀同门，是为死罪。该死！阮俊，擅自对宗门真传弟子动手，你可知道是什么罪名？宗规规定，残杀同门，是为死罪。该死！当看到挡在前面的岳昭等人，王芊芊才真正感觉到自己融入了天剑锋这个家庭。她不单单是为了报恩，不单单是为了复仇，她只是单纯的喜欢这里。岳堂主，你就在这里看到了整个过程，你有何话说？阮俊虽是掌教看好的接班人，可阮俊当那么多弟子的面对着王芊芊出手，若是什么都不管，那宗门法纪就真的荡然无存了。赵无极虽然是掌教，但其上面还有太上长老，如果事情闹得太过分，逼得太上长老出面，就没有那么容易解决了。王芊芊对我不敬，我方才只是想要小小惩治他一番，可不曾想过要他的命。岳昭，你是不是小题大做了？王芊芊，我们才刚刚进宗门，你就要在宗门里闹得不可开交吗？此事是你对阮师兄不恭敬在先，你应该道歉才对。说什么屁话？那刘影石还在，阮静到底是不是想要下死手？不如让宗门长老一并来判断，我就不信这宗门里当真就无法无天了。欺负我小师妹不算什么本事，你要是觉得自己很厉害，来上演5场，我们2个练一练。阮俊有些头皮发麻，他其实一直以来都被岳昭压上一头，跟岳昭打他没有胜算。跟我签下生死状，本次比武生死不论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活，不都是我死？你若敢接你对我小师妹出手的事情，我不再追究。你若不敢，那就请所有长老齐聚，好好审一审此事。岳昭，你不要太过分了，你就说你敢不敢打。懦夫！还以为这个大师兄有多厉害了，结果被人逼到了这份上，都不敢应战。看来还得想想其他办法了。看来你是不敢了，岳堂主，那就请你召集长老共同审理吧。这里倒是热闹，本座不过忙碌几日，你们就要翻天了。这王芊芊竟然有可能是先天剑体，我当时倒是看走眼了。王芊芊是吗？本座现在给你一个机会，让你可以重新选择。本座看你天赋尚可，你可以拜入本座门下，当本座门下真传弟子。这次你阮师兄虽然不是故意，但行为确实是冒失了一些。你加入我门下，就当做对你的补偿。日后你和阮俊如烟，就是师出同门，你们几人相互付出。今日的嫌隙到了他日，反而成了一桩美谈，你说是不？王芊芊，他怎么配？他区一个武灵根，竟然也要和我平起平坐了。好了，给本座磕3个头吧，一边是一个废物师尊，一边是宗门掌教，他会知道怎么选的。拜
拜你为师。是。不用了，我在天剑峰过得挺好，这辈子都没想过要离开。你在拒绝本座？有宗规写明不能拒绝嘛。哼，敬酒不吃，吃罚酒是吧？很好，那就试一试这罚酒，你吃不吃得下？检测到宿主即将受到精神伤害，启动系统防卫功能，免疫一切精神伤害，并且受到的所有精神伤害转化为宿主的灵魂强度。受到的精神伤害越强，宿主的灵魂强度就越强。掌教，我小师妹到底犯了何错，要你下这般狠手？对本座不敬，就是她的错。不敬？如何不敬了？小师妹只不过是不想离开天剑峰，这也有错？本座也不是不讲理的人。王芊芊，你且道歉。若是你道了歉，对本座不敬的事情，本座便也不和你计较了。掌教的话，弟子听不明白。难道说掌教一开口，我便要感恩戴德的改换门庭？那弟子岂不是成了见利忘义、品格卑劣的小人？还是说掌教门下就喜欢收这样的弟子？好，我倒要看看你能牙尖嘴利到什么时候。小师妹，大家都好好看着，这就是我们天星宗的掌教，为了袒护自家门下弟子，竟然对我一个新弟子下这般重手。今日是我天剑峰，明日何尝不能是你们？此事任由掌教这般吗？怎么，掌教连惩治一个弟子的权利都没有了？林雅都不出面，你们急什么？掌教，我王芊芊今日无错，我也绝不会认错。小辈倒是嘴硬。来，继续保持这个威压，一定要保持住了，灵魂境界就能一直飞快提升。这掌教人还怪好的嘞，你要杀就杀，我生是天剑峰的人，死是天剑峰的鬼。小师妹，赵无极，你对我弟子做什么？王芊芊，他根本一点事情都没有啊，好的不能再好了。师尊，掌教他逼我拜他为师，我不愿意，他就……我可怜的芊芊，你怎么这么惨啊？都怪师尊，师尊无用。当时那宗门任务那么凶险，为师为了宗门自告奋勇，虽然完成了任务，却也成了一个废人，现在连自己的弟子都护不住了，宗门待我不公啊。啥情况？师尊，都是弟子的错。虽然师尊你是为了宗门才修为大将，可是这又有什么用呢？修仙界强者为尊啊！现在是掌教想要对弟子下手，师尊你又能有什么办法呢？你不要管我了，就让弟子死在这里吧。掌教，弟子有错，弟子这就准备自裁，还请掌教放过我的师尊和师兄师姐们。你是我的弟子，我自然要对你负责。掌教要杀就先杀我，左右我已经是一个废人了。不，先杀我好了。还是先杀我。我刚刚下了这么重的手吗？我只用了筑基一层的力道，难道说王芊芊之前是装作还能承受住，即使已经到了极限了？无极啊，一个新弟子而已，你身为掌教，竟然亲自出手，是不是有些太不稳重了？见老那新弟子出言无状，我只是随手教训一番，如若不然，以后随便哪个弟子，难道都能对我这个掌教口出狂言了？什么出言无状？是掌教见我这小师妹天赋惊人，想要强行将她收到门下，我小师妹不愿意，就遭了这般毒手，现在还不知道能不能撑过去。这天行宗若是已经没有了我们天剑峰的容身之处，掌教只管说一声，我们即刻跟着师尊走了就是。事情实末，这么多弟子亲眼看见，亲耳听见。虽然掌教你在宗门里以广威严，说什么便是什么，今日哪怕大家明面不敢说，但私下里你堵得住这悠悠众口吗？放肆！赵无极，你身为一宗之长，几位太上长老放权给你，让你管理全宗，结果你就是这么管理的。林崖是为了宗门受的伤，你不多加照拂也就罢了，竟然这般落井下石，你如此行事，岂能服众？见老这话重了，我一贯公平公正，今日之事也只是一场意外。我听说这叫做王芊芊的女子刚刚入门就偷学宗门秘籍。什么偷学宗门秘籍？小师妹的剑法都是她自学所会，方才阮师兄不相信，已经找人来验证了。那些黄阶剑法，小师妹也是看上3遍就能完全学会。这些人都是阮师兄找来的，难道这几位师兄也暗中教了我师妹不成？果真是3遍学会黄阶高级剑法，勉强可以。这剑法是我偶然所得，剑招十分偏门，剑法等级也不高，同样是黄阶高级。没有秘籍的情况下，你要看3遍才能学会。那有秘籍的情况下，我给你1炷香时间，你可能学会。若是这王芊芊真有剑道天赋，怕是直接就要在昆仑剑宗挂上了。若是她真是那传说中的先天剑体，那就更可怕了。剑老，学会秘籍简单，但是……剑老，我这徒儿的身体怕是撑不住啊。没事，徒儿还可以。徒儿，
我这徒儿是因脉受了损伤，若有10颗回元丹，应该就能好了。这等好苗子，若是真被你给毁了，我定要找你好好说道。照掌教，10颗回元丹，你应该还是有的吧？什么样的伤势值得10颗回元丹？师尊，掌教不给就算了，左右，这是我的命，哪怕所有人都看见掌教毁了我的前途，明面上也不敢说什么的。这王芊芊不肯去看那本秘籍，难道是不怕了？一定是之前耍的手段，现在使不了，怕露怯，所以就在找借口拖延，一定是这样的。10颗回元丹是吧？给了，我倒要看看你还能找出什么借口来。许是本座方才手重了，既然你开口了，又是本座手重在先，这10颗回元丹就给你吧。回元丹啊，我还欠着陈浩1颗回元丹呢，这要是给我该有多好。徒弟，这丹药师尊帮你炼化了。剑老，现在我可以开始了。扫描结束，黄阶高级剑法秘籍归阴剑法简化。翻跟头50次。接下来需要简化次数的地方太多了，这个翻跟头勉强也可以吧。现在时间还未到，你可以多看几次。如果真是先天剑体，区黄阶秘籍定然是手到擒来的。不用了，走，忽略。如何？翻完跟斗，你可是就学会了功法？好像是学会了。那就请吧。这剑法还挺有意思的。这剑法以我如今的剑道境界，要彻底掌握，也需要花费数个时辰。他只是看了1遍，竟然就真的学会了。先前的翻跟头，一定是他平时惯用的热身法门。这王芊芊果真是不凡。剑老，这般简单的剑法，下次就不要拿出来了。我看也就只有天阶剑法，对我才有那么一点点挑战性了。不行的话，就把那部地阶的青莲剑法给我，我也能勉强练一练。王芊芊，你说你要学地阶剑法？狂妄自大，在求仙之路上绝对走不远。平庸之人岂能理解天才的可怕？王芊芊，回到正题，你可是想要修行地阶秘籍？剑老，他或许是有一些剑道天赋，但他只是个下品武灵根，根本修炼不到元婴期，哪怕是先天剑体，又能如何？谁说武灵根无法进入元婴期？那是你没见过。剑老，王芊芊，你且听好了，这天星宗内的确有一部地阶功法青莲剑法，这青莲剑法本身就是出自昆仑剑宗，留在这里是为了寻找一个有缘人，且这地阶的青莲剑法其实只是真正青莲剑法的一小部分，而真正完整的青莲剑法乃是天阶。作为昆仑剑宗的弟子，我也肩负着替剑宗寻找传人的重任。这青莲剑法，我可以做主让你修炼。那感情好，但是我有个条件，我要你1年之内入门此剑法。如果你能做到，日后修行真正的青莲剑法也未必不可能。如果做不到，那你恐怕就不是我想找的人。我还以为剑老真的昏了头呢，原来他老人家清醒的很。这青莲剑法，我和其他几位宗主也都试过，别说1年了，10年都无法入门。王芊芊区一个下品武灵根，要在1年之内入门，这根本不可能。我答应，但是这1年，万一有人恶意骚扰我练剑怎么办？天星宗内不会有这种事情发生。有我在，保你1年平安无事。还要加上我的师尊和师兄师姐，他们也要平安无事。看，此玉佩可以直接和我对话，若受了什么委屈，只管同我说。谢谢剑老。1年3个月后宗门大比，只要林牙输了，他这封主的位置定然保不住，到时候就是按照宗门规矩行事了，谁也不敢多说什么，那时候还不是任我鱼肉。回去后将精神力探入书页中，便能得到你想要的。剑老，你就这么给我，不怕我外泄？若是有旁人能够学会，我倒是求之不得。不过我有话在先，青莲剑法凶险异常，贸然去学，轻则受伤，重则神魂受损。既然剑老开口了，那便都听剑老的。王芊芊，这剑法你好好修炼吧，大家这便散去吧。散去？掌教，这事儿不对吧？此人污蔑我偷学功法，又动手想要害我性命，此事如何算？这一切都有刘颖石作证。掌教，你莫不是因为他是座下大弟子，就要行包庇之事？师尊，弟子并非有意。如果人人都说一句并非有意，便可以逃脱罪责，那要宗规有什么用？根据宗规，谋害同门，当废弃功法，
逐出宗门，严重者当就地正法，还望掌教公平行事。阮俊并非故意，但阮俊行事鲁莽，倒也的确要小惩大减。那就这样，为了替我的弟子弥补过错，之后1年，我自掏腰包给天剑锋的所有资源翻3倍，如何？说是翻3倍，但实际上资源上能做手脚的地方多了去了，哪怕数量上不能动手脚，质量上呢，稍稍动些手脚，不是容易的很。阮师兄，今日之事，那么多双眼睛看着，孰是孰非，大家心中自有定论。但是我也知道，公正只在剑光所能抵达之处，唯有实力才是真正的硬道理。今日我大师兄邀你生死战，你不敢应，那么如果是我呢？我邀你生死战，你可敢应？现在当然不行，我的修为还太低。3个月之后，十峰排名之战，弟子间亦有比斗，到那时候我会出战，你我决一生死。小师妹，芊芊，你糊涂啊！再怎么样，你现在也只是炼气期，3个月后，哪怕突破到了筑基期，也不可能打过1个元婴期的阮俊啊！如何？等等，小师妹你，既然师妹这么有信心，那我当师兄的自然不能让你失望。这生死战我接了。阮俊连着都赢，真是不要脸！你们看我干什么？这又不是我主动提的，他自己要挑战我，我却知不恭。的确是我提出来的，我很高兴你能接下来，只不过你先前早就说过要把头割给我，但你也没有遵守承诺。3个月后，你若再次反悔，又当如何？我会反悔，有这个必要吗？我要和你签订生死契约。你真觉得3个月后我会打不过你？不是我觉得，这是必然的事儿。生死契约是吗？契约双方将精神力探入其中，即可订立契约。剑老，你虽然允诺保他1年平安，但现在是他自己要订立这生死契约。你看这事儿，既有契约在，我自然不会插手。芊芊，你这还是太莽撞了。阮师兄，你答应过要把头给我的，既然你不打算遵守承诺，那么这头我只好亲自来取了。既然师妹如此说了，那我也只能如你所愿了。那此事便这般落幕了，现在可以散去了。稍等，你也说过要把头给我，那你现在是跟我约一场生死，还是破财消灾？破财消灾，还有这种选择？破财消灾吧。你看这些够吗？那就这样吧，我们两清。王师妹，我们可没说要把头给你啊。的确没有，但你们故意练错招式，一看就没安什么好心。我认为你们也该付出一些代价，你们觉得呢？要不同意的话也没关系，等我到了筑基期，一个个来挑战你们。我也破财消灾吧。我们也。掌教，现在可以散了。那便散了吧，呵呵，且容他蹦跶3个月吧。芊芊，你怎么想不开？立生死契约啊！你要是死了，我一定会伤心的。那你跟阮师兄说，让他自杀。我们是好姐妹，他只是一个便宜师兄，孰轻孰重如烟，你是知道的。阮师兄这么喜欢你，肯定愿意为你而死。芊芊，你说笑了。女娃，你当真有把握？剑道之路一往无前，舍我其谁？3个月后的比试，我会来看的。放心，你会看着我赢的。师尊，你打我干什么？你说我想干什么？我今天给咱们天剑锋挣了这么大的脸面，师尊你一定是想要表扬我，你尽管表扬，我受得起。师尊你干什么？你是非不分，你不知好歹，你这是要伤了功臣的心。功臣？他还功臣？3个月你就敢去挑战元婴期了？王芊芊，找死也不是这么找的。师尊，事情已成定局，现在生气也没用了。那阮俊的实力比我稍差一些，但差的不多。以后有我每天对师妹展开特训，每天揍她个几百次，她多少也能进步一点。这是人话。大师兄你累了的话，我也可以帮忙。连二师姐也。你这个主意倒是不错，那就这么定了。稍等，我知道大家都是关心我，但我其实真的有把握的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们其实只是单纯想打你呢？我不信，我这么可爱，你们舍不得。说正事吧，你们小师妹3个月后有生死战，所以这3个月所有资源全部向芊芊倾斜，就算要死，也要让她死得漂亮点。师尊，我这里也存了不少灵石，这几月我全部去换成丹药，先把小师妹的修为堆上去。我负责给小师妹寻找趁手的法宝。3师弟你负责看住她，不要让她出去人前显圣。这3个月我也
也会亲自看着你，但你最重要的任务还是那青莲剑法。3个月内，你若能入门，就能赢了，就能以剑道天才的名声死去了。哎，你们对我是不是也太没有信心了？其实我是那种万年一遇的超级天才，我不仅仅在剑道上天赋惊人，其他方面也很厉害的。我们都知道，师尊，我这就去方氏换取丹药。去吧。方氏换丹药，大师兄，我还没见过世面呢。你要去方氏的话，带一带我呗。行吧，那你就跟着，但是一切都得听我的，不许乱跑乱逛。明白。戴上这个面具可以变换容貌。熊猫人都长一个样，需要变换容貌吗？我先带你去百草阁选些炼气期和筑基期可用的丹药。小妹妹，看药草的话，找你家大人来。姐姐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就站在这里看看好不好？我看到这些药草，心里就觉得好喜欢，好亲切。姐姐，这些药草你都认识吗？你好厉害啊！作为一个药师，基本功就是认药。我如今已经是5级药师，等明年就可以去考丹师执照了。若是能成为丹师，哪怕只是1品丹师，那也是一步登天了。哦，要成为丹师，必须先是药师吗？大部分是的。你如果能炼制出1炉品质普通的1品丹药来，那便可以直接成为1名丹师。但是像我们这种普通人，一没有资源，二没有长辈指点，我们想要成为丹师，就只能从药师做起，然后一步步接受考核。我花了5年时间，才从1级药师晋升到了5级药师，已然算是天赋不错的了。这个修仙世界，对于大家族的子弟，那是轻松模式；对于我们这些普通人，那真的是无比艰难。原来如此，那丹师的考核在哪里进行？方氏东边就有一座丹阁的分阁，在那里就能进行考核。丹阁是所有炼丹师的联合体，背后更是4大圣地之一的玄丹门。如果是天赋惊人的丹师，就有机会直接被玄丹门招走。妥了，这就进行考核去。小妹妹，你也想要成为丹师，梦想是很好的，但我们要一步一步来哦。如果现在开始努力的话，10年后或许你就能像姐姐一样成为一个药师了呢。姐姐，是这样的，我是一个天才，我觉得我应该可以直接成为1名丹师。王芊芊，你乱跑什么？我没有乱跑，我看药材呢。大师兄，买丹药不如买药草来炼制丹药，这样能省很多钱。谁不知道自己炼制丹药更省钱？但是也得有人愿意帮你炼啊。我这么天才，我觉得我可以试一下。不好意思，让你见笑了。见笑什么啊？相信我，我一定是有这方面天赋的。小妹妹，有理想是好的，但是也得一步步来呀。要成为丹师，基础就是变药，这变药可不是简单的认出来就行。哪怕是同一种药草，因为生长环境、种植手法等外部因素的影响，蕴含的药力都是不同的。药师的必修课就是要学会亲和药草，感应药草的独特属性。就比如眼前这棵碧灵草，碧灵草是炼制碧灵丹的主要材料，你不如试着感应一下，看眼前这棵碧灵草药力几何，可有其他属性。好啊，大师兄，你松开我，我试试。无妨的，小孩子嘛，都是这样，觉得世界上的一切都很简单，等他亲自试了，就知道其中难处了。碧灵草年份50年，药力还剩80%。这棵碧灵草生长的地方过于湿润，药性有些偏寒，使用时最好先进行一些中和处理。这孩子倒是编得挺像那么一回事的。别吓我好吧，这表情，难道王芊芊还真能蒙对？姐姐，我可说对了。你是如何知道？就看一眼就能看出来了啊。蓝岑，发生什么事了？阁主，这小女娃她一眼就分辨出了药性。女娃，你介不介意多分辨几样药草？不介意。行，我这就去仓库去拿几样药草，劳烦你辨认一下。这百草阁也是个连锁品牌，他们占据了50%的药草交易。这阁主看着脾气很好，其实可不是什么好惹的角色，所以刚刚如果只是巧合，我们趁现在溜还来得及。大师兄，你放心吧，我真的是一个炼丹天才，辨认药草这种小事情根本不算什么。你修为尚浅，我也不为难你。这3株药草都是3级以下的药草，你慢慢来，不要着急，哪怕多花些时间，只要能辨认出来，我就把这3株药草都送给你。好的，扫描。第一颗13阶药草烈火草，年份95年，药力保存不错，还有98%。只不过这颗烈火草用了一些催熟的手段，真正炼制的时候有极少概率的爆炸风险。大师兄，收好了，这是我们的了。他说的对，这3株药草是你们的了。多谢阁主。女娃，你年纪轻轻就有这般本事，可是出身大族。阁主叔叔，你看我像是出身大族吗？要是在大族里呀，
就凭我的天赋，那不得已经是个9品丹师了。像我这么有天赋的人，现在阁主你是第一个发现的，怎么样？要不要投资我一下？比如先送我180颗药草，等我炼制成丹药，我再用丹药来付钱。你已经是炼丹师，那倒不是，但我马上就是了。我正打算去丹阁参加考核，是吧，大师兄？是还是不是？当然是了，以我的天赋，不成为炼丹师，不是可惜了吗？你之前可曾接触过炼丹？没有，但我觉得我能一次成功。参加考核需要10个中品灵石，这笔金石我替你出了。你若真能通过，日后希望你炼制出来的丹药能够和我百草阁多多合作。若是不能，也当是我投资的，如何？那怎么好意思？这没什么。谢谢阁主，那就这么定了。好，大师兄，我又给咱们省了一笔金石。姐姐，你有事吗？没事跟着一起走啊，我要去参加炼丹师考核呢。哥哥，一起啊，见证最年轻炼丹师的诞生，精彩不容错过哦。爷爷，你领鸡蛋部，跟着我们的队伍。小师妹，又怎么了？大师兄，我喊了这么久，嗓子都累了，你有没有什么法器可以自动叫喊的啊？给一个啊。这是留音石，你把声音录入其中，就可以自行播放。谢了。见证最年轻炼丹师的诞生，精彩不容错过。见证最年轻炼丹师的诞生，精彩不容错过。见证最年轻炼丹师的诞生，精彩不容错过。我倒是要看看这最年轻的炼丹师到底是何方神圣，应该只是哗众取宠的，也不知是图什么。莫非是喜欢丢脸的感觉？哥哥，你是负责人嘛？我来参加1品炼丹师的考核呀。就是你要成为最年轻的1品炼丹师。现在最年轻的1品炼丹师是几岁？玄丹宗有一名绝世妖孽，6岁的时候就已经炼制出了第1炉1品丹药。哦，那2品呢？还是那名妖孽，10岁的时候。3品呢？还是他，18岁晋升。唉，我现在15岁，你放心，我直接1年3连跳，挑战最年轻3品炼丹师名号。你可别吹牛了，1年3连跳，你以为你是谁？我当然是100年难得一遇的炼丹天才了。所以你现在要参加1品炼丹师考核，因为考核的时候需要消耗药材，所以考核是需要收费的。陈阁主，明大师不必担忧，这次测试由我出灵石，今日由我监考。既然你来考核，那便随我进去吧。等一下，明大师，这么多叔叔阿姨哥哥姐姐跟着我一起呢，我答应过他们，让他一起见证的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以把丹炉搬出来吗？我想要当众炼丹，我好不容易聚集了这么多人，要是到里面去炼制，一共才几个人能看到？就这么几个学徒，能有多少情绪点？我知道你年纪尚小，可能有些虚荣心，想要在人前显摆，可炼丹之事最讲究凝神静气，那是1分1秒都不能松懈，稍有干扰便是毁丹的结局。你若真想成为炼丹师，便不该有这般念头。可我还是想要当众炼丹。好，那就如你所愿，你去把1号丹室的丹炉取出来。你要炼制的1品丹药是什么？碧灵丹。你去拿3份碧灵丹的药材。考核一共有3次机会，任意1次成了，就算通过。万一我1次成了，剩下的2份药材我能带走吗？娘。好了，你可以开始了。明大师，这丹炉怎么开启来着？这个不能说嘛。灵力探入炉中，即可自由操控丹炉。谁教他的药草可以不经过处理，直接扔进去的？就他这么直接乱放药草，还不操控火候，这炉丹药分分钟要爆炸。就算要乱放，剩下的3种药材怎么不放了？丹炉这么快就要爆炸了吗？你师妹一直这么特别吗？如果我现在说我其实不认识他，你信我吗？大师兄，灵瓜子还有吗？我这没多少了，谢了。他乱喊的，我真的不认识他。你就这么嗑瓜子？你是不是也挺无聊的？一起嗑一起嗑。我是说，你不去操纵丹火吗？不经处理就把药草随意扔进去，而且还擅自删减药方上的药草。寻常的炼丹师炼制丹药的时候，哪个不是一刻不敢放松，一呼一吸都要死死盯着，生怕火候一个不对就毁了1炉丹药。这王芊芊呢，她就这么坐着嗑瓜子，这哪里是来参加审核的？这分明是来羞辱炼丹师这个职业的。操纵。不用啊，考核用的这个丹炉挺好的，
他能自己生活呢。一个成熟的丹炉，他就该自己炼丹。这个世界上都没有会自己炼丹的丹炉，你这么胡来，这炉丹药几息就会爆炸。你这是在干什么？明大师，你看我都呼吸好几口了，这丹炉它也没有爆炸啊。那是因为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这丹炉竟然还真的能自己炼丹，这到底是我疯了，还是这丹炉疯了，还是这世界疯了？你到底做了什么？我做了什么？大家都一起看着的。所以现在真的是这丹炉自己在炼丹？不可能啊！果然，卷自己不如卷丹炉，这丹炉简直太敬业了。炼丹之道博大精深，应该是这过程中发生了什么我们不知道的变化。难道碧灵丹的真正炼制方法就是舍弃其他药草，只用碧灵草和洗鳞液？现在说这个为时尚早，这丹炉只是没有爆炸而已，能不能成丹还是另说。我不信这种简单粗暴的炼丹手法真能炼制出丹药来。这药香似乎比寻常的碧灵丹还要更浓郁一些。什么情况？这乱七八糟的炼丹方法还真能炼出丹药来？这可是你师妹的什么独家炼丹手法？有这个可能吧？如果丹药真的炼成，最后一步便是熄火收丹，这一步同样重要。炼丹是需要慢慢控制着火候，一点点让丹炉冷却，要保证丹炉冷却的那一瞬间，丹药也恰好成丹。如果早了一点或者晚了一点，要么毁丹，要么毁炉，这中间的分寸是需要经验来累积的。这个女娃有这个经验吗？呀，时间好像到了。好了，你做得很棒了。收丹之事怎么能这么随意，就这么直接熄灭了火焰？正常的话，应该要慢慢感应丹药的状态，然后缓缓停止啊！这么具有研究价值的一炉丹，要是就毁在这最后一步。碧灵丹成了，这丹真成了，这是完美品质的丹药。方才那金光是怎么回事？还有碧灵丹不是蓝色吗？怎么这一炉却是透明的？这是失败了还是成功了？那金光是完美品质丹药成丹之时特有的现象，且完美品质的丹药药力会完全融入到丹药中，便会呈现出透明的颜色。就那么随便一扔，嗑瓜子，然后就炼制出了完美品质的丹药。完美品质不是很难达到的吗？就连明大师也未曾炼制出一次这种丹药啊！难道我错过了哪个步骤？不可能，我眼睛都没眨一下呢。难道之前复杂的炼丹步骤是多此一举了？让丹炉自己运转才是王道。我这就买一些碧灵草回去试试。明大师，我算是通过了嘛？完美品质的碧灵丹，你通过审核了，多谢。你将气息记录在这块玉牌中，以后这就是你独有的炼丹师令牌了。接下来参加晋升品级的考核，都记得带上令牌，相关信息会直接在令牌中更新。这里不用记录我的真实姓名什么的嘛？不必，修仙者千变万化，这些都不可信。唯有独有的气息，永恒不变。这块令牌给了你，就和你绑定了。日后你是隐藏身份还是公开身份，都随你自己。丹阁不会干涉。你现在已经是一品炼丹师，接下来持此令牌，可以随意出入丹阁。丹阁中，你可以和其他炼丹师交流。其他炼丹师，他们的丹炉也会自己运转不？你的炼制方法和主流的方法确实有所不同，或许这是一条新的道路。接下来我会尝试着研究一下这条全新的路。明大师，我这种炼制方法，非绝世天才不要尝试。你要不还是别浪费这时间了。无妨，我时间挺多的。看来过于天才也是一种错。普通人想要追逐我，最后却会发现这一切只是枉然。看见你们尝试后的痛苦样子，我现在就有些心疼了。大师兄，等等啊，你要跑去哪里啊？我还会回来的。再也不要和他一起来方式了。小姑娘，你可真厉害啊！没想到你还真能成为一品炼丹师。一品炼丹师，这只是一个开始，以后有得你震惊的。陈阁主，我这个小师妹不会说话，你不要跟她计较。没关系，我就喜欢小姑娘这种自信的风格。阁主果然是会掩饰英雄。小姑娘，我是想着我们能不能合作一下？做生意的事情找我大师兄，我来方氏还没游玩过呢。我要和蓝琴姐姐去逛街。大师兄，这瓶丹药你随意处理，不用太宝贝它，区完美品质丹药罢了。我能炼一瓶，就能炼更多瓶。蓝琴，陪着小姑娘去逛街吧，所有消费我百草阁出了。是，阁主。好，那就10颗上品灵石，我买下了。惠师妹如果再次炼制出完美品质的丹药来，我这里愿意以这个价格继续收购。可以，我们可以优先和你合作，但是我要求把百草阁的一些珍稀草药加到我们的合作里来。陈阁主，那就约好了，7日之后我再来一趟。名单上的草药也希望阁主帮我留意着。放心，这药草难得，但也不是完全没有希望，我会托人去找，一旦有消息就联系你。多谢大师兄，我喜欢研究种植，帮我买一些种子呗。种植
这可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。小师妹，你还有精力研究这个？精力？这需要耗费什么精力？需要照看的药草算是什么好药草？本天才发话，他们是草也得给我学会自己照顾自己。既然贵师妹有这个兴趣，那研究研究也挺好的。这样吧，我直接送你一些种子，要是你能种植出来，我这里还愿意回收。多谢阁主。咱们去了这么久，一言难尽，那就慢慢讲。我怕我说出来你们承受不住。为师什么大风大浪没经历过，你尽管说，我倒要看看什么是我承受不住的。小师妹她惹祸了，险胜险到硬茬子了，到处乱跑了。她考核成为一品炼丹师了。小师妹，把你那个令牌拿出来吧。好。不仅如此，小师妹还炼制出了完美品质的丹药，一瓶碧灵丹，我已经直接换成了10颗上品晶石。小师妹，这是你的，你收好。大师兄，和百草阁那边的交易，钱财往来都由你收着，回头交易起来也有本钱，你拿去投资点别的什么也行，记得分我一点收益就行。全部交给我操作。我这种举世无双的天才，让我把时间浪费在这种事情上，对整个修仙界来说都是巨大的损失，还是大师兄你操持着吧。好，这些晶石我先帮你保管着，等以后生意做大了。大师兄，你们演戏也不用演得这么逼真吧？这上品灵石好像是真的呢。所以你有什么值得我们骗的？这令牌也的确是无法造假的。师尊，我现在已经是一品炼丹师了，你等着，我以后要给你炼制补天丹呐。这孩子，他这么努力成为炼丹师，竟是为了要替我炼制补天丹。炼丹之事颇费心神。芊芊，其实我还是建议你专心修炼青莲剑法。现在什么都没有提升实力重要，你若是把心思都用在了炼丹上，哪里还有精力练剑呢？师尊，小师妹炼丹也不费什么精力来着。说什么胡话呢？他就是这么考核的，没有人打他吗？只能说大家素质都比较高，辛苦你了。大师兄，这一瓶也给你拿去交易用，以后我一天炼制一瓶给你，品质的话应该都是完美品质的。一天一瓶完美品质，好想问问他这是怎么做到的，但是他多半又是这种回答。因为我是绝世天才嘛。年纪大了，听不了这个。小师。小师妹，你今天累了一天了，好好休息吧，我们就先不打扰你了。好的。三师兄这是变成石头了。没事，老毛病了，他偶尔会发病，发病后让他自己待着，1、2个时辰也就好了。开始扫描。地阶剑法，青莲剑法，此为天阶剑法青莲剑典的简化版。将此剑法修炼到圆满，即可入门青莲剑典。剑法修炼条件：需掌握最少10条剑意，需有超凡剑道领悟力。系统，为何青莲剑法不可简化？宿主境界太低，无法简化。修炼地阶功法，最低需要筑基期。唉，好，那就尽快筑基吧。这王芊芊究竟是何方神圣？算了，反正睡不着了，晚上通宵喝酒吧。炼丹竟能这么练，我必须要亲自试一试。这一会，其他人应该都去休息了。如此，再等上半个时辰，就能拥有一瓶完美品质的碧灵丹了。到底是哪里出了错？为什么那小女娃能成功？对了，那小女娃嗑瓜子了，这可能就是这种炼制手法的精髓。要复刻，那就要完美复刻。轻声点，明大师让我们不要轻易尝试，要是被明大师发现了，我们搞不好会被赶出去。我一时睡不着，随意来炼炉丹药试试手。行了，不要打扰我炼丹，你们自行退下。这一次又失败了，原因是什么呢？难道嗑瓜子的姿态不对？是不是要翘个2郎腿？30颗碧灵丹，加上之前陈师兄输给我的3颗筑基丹，这一次一定要一口气突破到筑基期。师尊，小师妹到底在修炼什么？师尊，芊芊的灵力在闭关前就快要突破到第10层了，她现在一直在修炼。我想着她是不是打算要突破筑基期？突破筑基期，为师也觉得不太可能，可是我一时想不出其他情况了。再等等吧，如今已经3天了，小师妹应该也快要出关了。筑基期，王芊芊竟是真的突破了。你们小师妹她突破筑基期了，这么快？
宿主已经突破到筑基期，请宿主确定是否更换功法秘籍。若是更改，请宿主尽快学会新的功法秘籍；若不更改，可以花30次简化机会，将玄诀的等级提升到适配筑基期。如果选择提升玄诀，那么玄诀现有的修炼方式会变换吗？如果选择提升玄诀，则延续原有修炼方法，摄入食物即可吸收灵力。玄诀这门功法是同时吸收5行灵力，除了5灵根，其他弟子根本用不着全部的5行灵力。用玄诀修炼的话，就会导致修炼效率低下。对那些单灵根、双灵根的弟子来说，最好还是选择那些适配他们属性的功法秘诀。但对于我来说，这玄诀无差别吸收5种灵气，反而最适合升级玄诀。筑基丹和回元丹简化，青莲剑诀简化。青莲剑法入门条件：掌握10门剑意。剑意获取方式：将一门剑法修炼到熟练境界，可自动获取剑意。目前宿主已掌握剑意、破虚剑意、莲华剑意。我这里还有5门黄阶剑法呢，找那几个师兄看一看他们练剑，岂不是就能轻松掌握剑意？那就是7种剑意了。接下来再找3门黄阶剑法，迅速修炼到熟练，就能达成修炼条件了。青莲剑法，我来了。虽然早就做好了心理准备，但这一下子简化次数就只剩下20次了，所以真不是我喜欢人前显圣，是生活所迫啊！唉，走吧，打工人打工魂，是时候继续为了情绪值而打工了。师尊、师兄、师姐，你们怎么了？怎么连黑眼圈都出来了？芊芊，怎么了？是修炼出现问题了吗？有问题的话，尽管说出来，师尊在这里定然帮你解决了。师尊，修炼上我倒是没什么问题，刚刚已经突破到筑基期了，修为也挺稳定的。我苦恼的是其他事情。是什么事情？你尽管说，有师尊在，天大的事都给你解决了。当真？那是当然。那师尊，你帮我想想，还有哪些地方可以让我人前显圣的？要那种人越多越好的地方，到时候我想不出来。你身为大师兄，照顾师弟师妹是你的职责，芊芊就交给你了。我还有事，先去忙了。大师兄，月昭，好久不见哟，可真是一个可爱的女孩子呢。顾景洪，要犯贱回你自己屋中去，天剑锋里还容不得你放肆。岳师兄何必这么排斥？我奉师尊命令，这一次是专门来给这位传达消息的。有什么话你快点说。小姑娘，你知道吗？我喜欢喝人血，而我最喜欢喝的就是你这种小姑娘的血了。顾景洪，你3个月后宗门大比，你大师兄的血，我让你喝个够，如何？姐，有点意思。3个月后，等大师兄将你手刃，你的血我一定会细细品尝。哦，就怕你没有这个机会呢。说正是，此次入门的新弟子，包括你和如烟在内，一共15人。师尊有令，明日辰时，所有弟子到广场集合。届时，师尊会对新弟子下发象征宗门身份的令牌，请你务必准时前来。知道了，全体弟子在广场集合。掌门可真是个大好人啊！消息你已经传过了，还不快滚！期待你明天的表现。小师妹，明日这典礼上，我怀疑顾景洪要搞事情，你且千万要小心。到时候我也会全程关注着你那边，一有情况我会立刻赶到的。我也会关注着的。俺也一样。全宗所有人都在，他也敢搞事情？你也不必太担心，我只是预防一下。那可真是太好了。此次招新共有15名新弟子，其中2名真传弟子、8名内门弟子以及5名外门弟子。王芊芊、柳如烟，你2人上前。二师兄似乎决定今天要有所举动，这一次一定要王芊芊出一个大丑。授真传弟子1。真传弟子1乃是一件灵气，注入灵力即可使用。检测到有害物质。扫描检测到迷兽粉，该药物对筑基期以下兽类有极大诱惑力，会使其发狂并攻击持有人。简化提取迷兽粉流程。扣除5次简化次数，直接提取出该物质。下一步，授弟子令牌和初始灵器1套。时间应该差不多了。这个王芊芊既然敢这么嚣张，那就理所应当要付出代价。什么情况？是灵兽阁，去看看灵兽阁是什么情况。芊芊，你说这能是什么事啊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应该和我们没有关系吧？是吗？我也希望和我们都没有关系呢。灵前辈，灵兽阁可是发生什么变故了？
有几只炼气期和筑基期的妖兽产生了狂暴冲动，目前无法沟通，等他们冷静下来，我再尝试与他们沟通。这般狂躁下去也不行，炼气期的妖兽太过脆弱，万一出了什么事就不好了。林前辈，我们还是得想办法探究原因，解除危机。景洪，你可有什么办法？我看着这些灵兽的样子，像是产生了邪气过敏反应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一个传闻，这天地间有些人是天生恶种，这种人身上自带邪气，这种邪气人类很难察觉，但是对于天性单纯的灵兽来说，却是十分明显。一旦有这种人出现在附近，灵兽极有可能就会受到影响，性格也会变得暴躁起来。景洪，还有此事，你莫不是胡言乱语？景洪这番话也不是没有道理，虽然少见，但过往确实有过这种例子，且那邪气携带者灵力越高，能影响到的灵兽等级也就越高。如果真是因为邪气，那此人的修为应该还在炼气期。竟真有这般事情，如果我天星宗出现这等邪气之人，等他成长起来，岂不是要对整个宗门不利？林前辈，不知道可有办法找出那个人？灵兽暴动也不只是这一种原因，万一是灵兽吃错东西了呢？林雅，你这是在说林前辈喂养出错了？自从林前辈镇守灵兽阁以来，什么时候出现过这种纰漏？灵兽所用食物也都是林前辈亲自过目，能有什么问题？如今灵兽突然暴动，依我看，定是混入了邪气之人。而且要查证也很简单，如果真有邪气之人，我们只需要放出暴动的灵兽，他们第一时间攻击哪个弟子，这个弟子多半就是携带邪气之人。简直荒谬！你们这分明是……师尊，我觉得顾师兄说的挺有道理的啊，我也觉得我们宗门里有邪气之人啊。邪气之说虽然少见，但一旦真的出现邪气之人，不仅仅是对我们天星宗，对整个修仙界来说，都是一场灾难。为了制止这场危机，这一次的测试势在必行。掌教，您说的简直是太对了。那邪气之人一旦成长起来，肯定是祸乱修仙界的大魔头。这种人一定要早点找出来才行。林前辈，那就劳烦你带几只发狂的灵兽出来，看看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哈哈哈，我已经等不及了。待会灵兽出来，辨认出王芊芊就是那邪气之人，他会是一个什么样的表情？这些灵兽以往都很温顺的，这么多年来也是第一次出现这种情况。二师兄，那快点让灵兽辨认一下吧，要不真的挺吓人的。就是。林前辈，开始吧。前辈，一口气都放了吧？只有一只灵兽的话，判断可能会不够准确。有道理，那便这般吧。哎呀，这灵兽怎么冲着我这里来了？如烟，快跑啊！又不是冲着我来的，我跑什么？可笑！小师妹，先救人再说。这些灵兽可能认错了邪气之人。掌教，这话可不能这么说。灵兽最是敏锐，如何会认错人？这柳如烟定然是有问题。依我看，还是不急着救他，让这些灵兽再仔细辨认辨认。这些灵兽早已被我压制了修为，这弟子最多就是受一些皮外伤，再观察观察也无妨。林前辈，这邪气之人的说法只是典籍中有所记载，未必是真的。若是冤枉了小师妹，岂不是让她白白受苦？掌教，是你说要让灵兽来探测邪气之人，现在人找到了，你却对灵兽下狠手，这件事情你必定要给我一个交代。林前辈，如烟这个孩子我知道，他最是善良孝顺，绝不会是所谓的邪气之人。二师兄，不是我不是邪气之人，真正的邪气之人应该是王芊芊，是王芊芊啊。如烟，你说什么啊？这怎么会是我呢？我明明是在王芊芊的真传弟子衣上做了手脚的，难道是我搞错了？我的灵兽可不能白白受伤，既然灵兽指认了他，那就应该先把人关押起来。到时候若是查不出原因，我建议明杀错不放过。我也认为对邪气之人，我们要警惕一些。他是天灵根，成长速度本就极快，若是以后为祸人间，倒成了我们的过错。不错，掌教，这个柳如烟入门以来，频繁闹出了不少事情，确实应该严查一番。掌教，这是你的弟子，你自己说吧，要怎么处置？师尊，这件事情真的和我无关，是二师兄说他要给王芊芊一个教训，我当时也劝阻了二师兄，但他一直不肯听。今日之事，定是二师兄做了什么手脚，还请师尊明察。
景洪可有此事？这话倒是有意思了，就是说眼前这个局原本是要针对我家小徒弟的，若不是阴差阳错发生了变故，眼下被认作是邪气之人的就是我这弟子了。掌教是这个意思吗？本座也不知道这到底是何情况。景洪，你自己交代吧。是我回来后听说王芊芊害得小师妹难过，又害得大师兄被禁闭，我一时愤怒就做下了错事。你对我的灵兽做了什么？我没有弟子，几乎是把你当成了自己的弟子一样。你就是这么报答我的吗？你为了陷害他人，不惜对宗门的灵兽下手。我不管宗门会如何惩罚你，但是顾景洪，从今以后，我不准你再进入灵兽阁一步。现在大家都听到了，我不是什么邪气之人，这都是我二师兄搞的鬼啊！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还请掌教惩罚。掌教，顾景洪此举无异于杀人，这该如何惩罚？掌教你自己斟酌吧。顾师兄想要陷害的人是我作为受害者，对于惩罚，不知道我能不能说上几句话呢？本座认为，既然他是受害者，那么由他来决定惩罚，也是理所当然。武灵根修炼速度极慢，这王芊芊就算有些小聪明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也只是枉然。3个月后，俊儿会亲自杀了他。掌教，脸色不要那么难看嘛，要不然你先听听我要说什么。芊芊，你说。我这个人呢，素来低调，而且又温柔善良，善解人意。我这样的好人呢，就喜欢以德报怨。而且这一次，我反正没有受到伤害嘛，我认为不应该处死顾师兄。哦，那你的意思是，人死如灯灭，并不能很好的偿还所犯下的罪行，只有活着才有补偿的机会，对吧？对，没想到你竟是这么通情达理。但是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我只有一个要求，让他给我当3个月仆人。我承诺不伤他性命，除此之外，任打任罚，他不得反抗。我愿意当王芊芊3个月仆人。那便如此吧。等等，你还有什么事？现在后悔可来不及了。我为什么要后悔？我现在修为还不够，要怎么保证这位顾师兄老老实实听我话？我要和他订立3个月的主仆契约，我为主，他为仆。典礼结束之后，我亲自替2人契约，这般总行了。行，掌教高义。你可是叫王芊芊？今日之事，我被人利用，险些让你无辜受难。待会典礼结束后，你可来灵兽阁寻我。灵兽阁的所有灵兽，只要你能契约走，你尽可选择。如烟，你今日也受苦了。你放心，待会等我见了灵妃前辈，契约了灵兽，我一定什么？难道是也帮我向林前辈要一只灵兽？我一定带着我的灵兽来你面前好好炫耀啊，不，好好展示一番。我们是好姐妹，看着我一天比一天更好，你一定会替我高兴的。到时候我每天都带灵兽来找你啊。大典继续，第2项，授弟子令牌和初级灵器1套。令牌是弟子身份的象征，白色令牌代表着炼气期，持令牌每月可在宗门执事堂领取相应的宗门资源。等等，是这样的，这个令牌不适合我。为何？这令牌我小师妹的确不能拿，这个颜色已经不适合我小师妹了。红上，掌教还是给芊芊换1块吧。弟子令牌的颜色是宗门规定好的，难道你们想借今日之事威胁于我？他一个炼气期。这个王芊芊竟然已经入了筑基期，她究竟是怎么做到的？同样的时间开始修炼，如烟如今也才炼气2层，这还是天灵根的速度。掌教，这令牌的确是不适合我吧？王芊芊的确是已经筑基期了，既然掌教已经确认过了，那便换令牌吧。达到炼气期的弟子有1次免费选择黄阶秘籍的机会，达到筑基期的弟子有1次免费选择黄阶功法和黄阶秘籍的机会。本座接下来便带你们去藏书阁，你们要珍惜这次免费的机会，下次还想要学习，就要用贡献点来兑换了。贡献点需要完成宗门任务，这其中艰难，不是你们新弟子可以完成的。你们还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现在提问。掌教，我有问题。你问。掌教，我现在已经是筑基期，炼气期的免费秘籍应该也可以领取的吧？是的，你可以挑选1本黄阶功法和2本黄阶秘籍。如果我不需要黄阶功法，是否可以换成3次领取黄阶秘籍的机会？玄诀只能在炼气期使用，到了筑基期还是要换功法的。我觉得玄诀挺好的，它适合全属性，而我正好是武灵根。但是林雅，你这弟子素来有主见，依本座之见，你还是由他去吧。王芊芊，这件事情本座应承你了，你可以选择3门黄阶秘籍。谢掌教。其余弟子散去吧，新弟子跟我来，本座带你们去藏书阁。明老在休息，且在此等候。师尊，这明老还要睡多久？他如果不醒，我们就要一直等下去吗？这才多久，你就等不住了，继续等着。
明老，这便是这一批的新弟子，其中我门下弟子柳如烟乃是百年一出的天灵根，其他人虽然资质平平，但也还算勤勉。弟子柳如烟，这女娃倒是有些意思，明明只是武灵根，修为却已经是筑基期，你可是入门时就已经有修为。弟子入门时并无修为，只是这宗门的玄诀似乎和弟子的武灵根十分契合，修炼起来只觉得一日千里，进境飞快。不，玄诀，老夫没记错的话，这玄诀因为修炼简单，一般都是拿来给新弟子入门用的，但在效率上实在是不高。可能这玄诀天生和弟子有缘，弟子在突破到筑基期时，冥冥中有所感，已经把玄诀推演到了筑基期。推演功法，这哪里是你一个新弟子可以做的事情？王芊芊，休要胡言。弟子也不知道是否准确，所以这新的玄诀，不知明老可否帮弟子查验一下，看看是不是有什么问题？你且上前来，来，把你悟出的玄诀说上一说。请明老指教。明老，弟子只能推演到这种地步了，肯定还有很多的错漏之处，还请明老一定要指点弟子。很好，很好，这弟子天赋惊人且不俗，竟然还这么谦逊。既然你这么说了，那么我便指点你几处错漏，以后你多来这里，我来指点你功法上的事情。谢谢明老。大致就是这样了。芊芊呀，你在功法创造上有无以伦比的天赋，我在这方面也有些心得，日后你若是不嫌弃，就经常过来，我慢慢教你。明老，你对我真好。其他弟子还等着，今日就不同你多说了，待会挑选秘籍的时候，你不必上楼，就在我身侧候着，要什么秘籍，我随手帮你拿来就是。明老，我想要几门剑法秘籍，可我亲自帮你寻几门好的。谢谢明老。明老，这玄诀的筑基期部分虽然是我自己推演的，但功法毕竟来自宗门，我愿意将这门功法放入藏书阁中，和其他弟子共享。你这傻孩子，你这功法很有研究价值，如果愿意放入藏书阁中，我也不能让你吃亏，我给你发放1000点贡献点。1000点贡献点。明老，我这弟子的功法。林雅，你又收了一个好弟子啊！王芊芊推演的玄诀已然有了黄阶高级的水准，我已经用1000贡献点收录了这门功法，日后有多灵根的弟子就可以选修这门功法了。多亏明老替我完善，我只是提点了一下基础问题。谁不知道基础就是最重要的，明老的恩情，弟子永生不忘。这还是那个王芊芊吗？芊芊，恭喜你得到了明老的赏识，我是真的替你高兴。毕竟你只是武灵根，之前我一直担心你靠着那天才地宝提升来的修为，总有一天会停滞下来。现在好了，有明老看顾的话，过个100年，你或许也能进阶金丹期了。如烟，你是天灵根，日后成就一定比我高的，但以我的资质，金丹期是不敢想了，你很快就能超过我的。哼，你就是这么教导弟子的。我探过王芊芊的修为，她虽是初入筑基期，修为却十分稳固，这不是只靠天才地宝和丹药就能达到的。倒是你这个弟子，他天赋的确是好，但心性浮躁，妒忌成性，难登大雅之堂。赵无极，你又一次选错人了。我会好生管教我这弟子的。明老，不如先开启藏书阁。好吧，新弟子只能在黄阶秘籍区域挑选秘籍，挑选秘籍的时间以1炷香为限。你这丫头就是太老实了，方才要不是我替你说话，你被人讥讽了都还不知道。明老，如烟是我最好的朋友了，她不会讥讽我的。这丫头怎么傻成这样了？你可以挑选3本秘籍，对不对？这里是全宗的黄阶剑法秘籍，一共15本，你且随意挑选吧。你可以呀，比你大师兄还能装。这是装吗？我这叫真诚，师尊你不懂。好下，可以可以，起来，接下来3个月，顾师兄我们好好玩。你现在满意了？没事了没事了，长叫你去忙你的，我待会自己去一趟灵兽阁。哼。跟我师尊回天剑锋，我去趟灵兽阁，你把我房间打扫仔细了，茶水瓜子也都备好。若是我回来发现还有哪里不妥帖，小心你的皮。是。姐，我就喜欢你这心不甘情不愿的样子，老实回去等着。这只水灵兔本就胆小，这次又受了这么大的惊吓。接下来几天，伙食里加上安魂草，具体比例你记一下。这几只爆炎属性格本就暴躁，这次本性被彻底激发。接下来几天可能会格外暴躁，将他们单独看管，食物也需要有一定改变。我说你记着，林前辈他照顾灵兽的时候会比较专心，要不你等一会，我去叫一下林前辈。不用了，等前辈忙完吧，反正我也没有什么其他事情，在这里等着就好了。检测到兽语是否简化？简化。已习得初级兽语。呜呜呜，我的头好痛，难道有人打我了？是那只坏石铁兽不？一定是他。为什么腰也好酸？是不是石铁兽什么时候偷偷踩我了？
史铁兽今天怎么这么老实？他是不是在装呀？喂，我也一样中招了，很难受，好不好？史铁兽虽然比较稀有，但是他的战斗力比较一般。一般大家挑选灵兽都是选战斗能力强的，甚至有一次，一个弟子已经选中了史铁兽，10天后却又把他送了回来。灵前辈气的不准这弟子再靠近灵兽阁，但这只史铁兽好像受了打击，那之后就性情大变，变得非常调皮。史铁兽性格本就跳脱，发狂的时候太过用力，有些受伤了，他需要进行进一步的处理。去把我的银针拿来，我要给他疗伤。西西，我要开始铁兽扎针。我也是，难得看他倒霉一次。可是饲养员的针我也扎过，好像不痛的。不痛我也想看。放心，我的针法很好，一点都不痛的。不是痛不痛的问题，我才不想让他们看热闹。史铁兽，你体内的伤有些严重，必须马上治疗，否则可能会留下后遗症的。兽人永不为奴。王师妹，灵前辈不喜欢陌生人接触灵兽。你且稍后，我先处理完这些灵兽，就来找你。灵前辈，我想着我马上就要契约灵兽了，在此之前更应该学习一些饲养灵兽的方法。这一次，不如也让我帮帮忙。这样也好，眼下我正要给这史铁兽用针，你可以看一看。瘦鸡鸡的人类，我一拳就能打死10个。灵前辈，能不能让我和他交流一下？可兽人永不为奴。你好像和他说了些什么？没什么，他就是有点害羞。刚刚凑近他的那一刻，我仿佛倾听到了他内心的声音。他说：“兽。”我宁愿打针，也不愿意射死。芊芊啊，你倾听到了什么？他好像想要到小房间里用针，当着那么多灵兽的面，他有点不好意思。原来如此，这人类好像也没有这么讨厌来着。好了，回去好好休息吧。你再等我一会，我还有其他灵兽要诊治，如果等不住的话，你可以明日再来，明日我会一直等着你的。灵前辈，我好像隐约能感受到一些灵兽的情绪，或许我可以帮上一些忙，请让我和你一道。好，那你就跟着我。我先前答应过你，你可以任意挑选一只灵兽契约。你方才也跟着我逛了一圈，你说说有没有看上的灵兽？选我，我可以变大，很厉害的。选我，选我，我放的屁可以熏倒一群人。呸！你们这都是没用的技能，我会喷火，战斗力很强的。丢脸！你们难道还不知道，人类没有一个是好东西？就算跟他契约了，一旦发现你战斗力不强，分分钟就会抛弃你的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但是我心里已经有想要契约的孩子了。哼，我觉得史铁兽很可爱，我要邀请他成为我的伙伴。哎，芊芊，这只史铁兽好像不太愿意。对，他不愿意，不要管他了。我很乖，很可爱，而且很愿意。要不你换一只吧？这只史铁兽曾经被人抛弃过，他对领养格外警惕，恐怕不会轻易跟你走。被人类抛弃，这不是他的错，而是那个人类的错。既然选择了契约灵兽，那就要有照顾他生老病死的觉悟。说起来，那个抛弃他的人类是天星宗的弟子吧？他不是嫌弃史铁兽不够强吗？如果我契约了史铁兽，我就把他培养到世界第1强，然后专门去那个弟子面前晃悠，让他悔不当初。今天史铁兽不喜欢我，我也不愿意强求。林飞前辈，枉费你一番好心了，没什么其他事情，我就先走了。史铁兽，你是来跟我告别的吗？好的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哦。你真的会帮我变强吗？那必须的。你还说要带我去找我那个前主人，那是在我们契约的前提下，你不跟我契约，我无缘无故也不好找人家麻烦。他这是主动要跟你契约，芊芊，你也逼出一滴血和他的血液融合。林前辈，契约成了吗？契约已成，这辈子我都不会抛弃你的。你是我选中的灵兽，自该和我一起站到巅峰。他还没有名字，回头你记得给他取一个名字。养史铁兽还有些注意事项，我待会给你一本册子，你好生研究。还有，他有一些常用的东西，你一并带走。这个我交给你。林前辈，你是知道我渴了，专门给我准备的吧？我的，这是我要喝的奶。这孩子年纪还小，算起来也才6岁呢，他每天都要喝一些奶。我给你备了3日份的，你记得每日给他喂一些。我知道了。我的奶，呜呜，没见过主人和灵兽抢奶喝的。芊芊，你眼光很好啊，这史铁兽好可爱。我们来给他取一个名字吧，看你长得圆滚滚的，就叫滚滚吧。换一个。你自己有什么想法？我要叫无敌傲视狂霸占天下。你果然也很喜欢滚滚这个名字，
那我们就这么定了吧。滚滚这个名字果然不错，看史铁兽都高兴成什么样了。不，你仔细再看看，我哪里高兴了？真的突然活泼了不少呢。我这是在抗议。滚滚滚滚，这名字还挺顺口的。滚滚，到我怀里来，一叫就过来了。果然是喜欢这个名字。史铁兽一般喜欢吃什么？林前辈送了我一本小册子，我看看上面怎么写的。史铁兽属于杂食动物，最爱吃的是竹子，其次也吃一些水果蔬菜，肉类他们也不排斥。最主要的是奶，零售奶，还有奶和食物，林前辈都提供了3日份的，之后就要自己购买了。这个简单，方氏有专门售卖零售食物的店，我去的时候带一些回来。师兄，你去的时候带上我去一下丹阁。去丹阁干什么？我准备去考核一个2级炼丹师。芊芊督促机器了，的确达到了成为2级炼丹师考核标准了。他想要试试，就让他试试嘛，多试几次，万一有一天就成功了呢？你是认真的？师尊，参加考核是要交报名费的啊！为了试一试，就随便去报名消耗零食，你怎么能有这么可怕的想法？小师妹，这一次你有几分把握？10分。本来我明日就要去一趟方氏，但我突然好像有事。师尊，你好像挺闲的，不如……不，为师还有很重要的事情，这阵子都没有时间。二师妹，你不是最喜欢去方氏玩耍的吗？正好芊芊也要去，你们一道吧。不了，大师兄，我最近修身养性，绝不出门。三师弟。大师兄，我知道你每天都要去方氏的，明天我们一起哦。明天我们能低调一点吗？低调？大师兄，你怎么会有这种奇怪想法？你以后把低调2个字直接从字典里抠掉好吗？这是滚滚，接下来3个月，你的任务就是伺候他。他要是少一根毛，要你好看，滚滚，就是因为他在你们的食物里放了迷兽粉，你们这些灵兽才发狂受伤的。你不用把他当人看，随便折腾就行了。系统打开滚滚的面板，简化。驾。滚滚，我待会要出门，出门之前，我想先给你布置几个任务。我这里有一套口诀，可以提高灵兽学习技能的速度，你一边念一边练习。那就这么定了，我师妹待会就过来。明大师，我们用同样的方法炼丹一直没能成功，难道是因为观看的人不够多？怎么可能有这种荒谬的事情？其他步骤都还原了，甚至连瓜子也刻了。难道真正的秘诀在于要有人观看？一得一，一二得二，一三得三。在百草哥与丹哥的大力宣传下，很快考场就聚满了观众。这么多人啊，师兄，这么多人来看我们也不能让他们失望啊。你说我出场的时候是不是搞点鲜花什么的撒一撒，显得我们有格调一点？大可不必。师兄，你觉得鲜花太俗了是吧？那要不然来个飞剑小队，我站在中间，来个螺旋上升下降，最后360度旋转落地。我觉得鲜花挺好的，真的。大师兄，没想到你还有这种天赋啊！略通，小师妹可以了，出场吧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个人秀，不对，炼丹考核现场。他知道今天是无比严肃的炼丹考核的，对吧？应该知道的吧。首先，让我们有请本次的考核官明恒明大师。作为唯一一个常驻在这里的3品炼丹师，他的成就是伟大的，他的付出是惊人的，他的格局是巨大的。在这里，我请大家先给明大师送上热烈的掌声。明恒大师，感谢你来监督这一次的考核。本次考核，我选择的2品丹药是筑基丹，不知道对于这种丹药，大师有什么要介绍的呢？筑基丹主要是给炼气巅峰的修仙者服用，有一定概率突破到筑基期。在筑基功法遗失的如今，这颗丹药可以说是人族修仙的基础，其重要性比起那些8品9品的丹药也不遑多让。那这么重要的丹药，它的品质不同，对于想要突破到筑基期的修仙者，是不是影响也不同呢？这是自然，按照中等资质的修仙者来算，他服用一颗普通品质的筑基丹，突破的概率仅在1成。如果是优秀品质的筑基丹，概率能提高到3成。那如果是完美品质呢？那成功率就有整整8成了。只不过完美品质的筑基丹太过难得，市面上是寻不到的，所以大多数的炼气巅峰弟子在筑基时都会选择多积累几颗筑基丹。大家听到了吗？完美品质的筑基丹，市面上几乎是寻不到的，可这等品质的丹药辅助突破的能力却是十分惊人，特别是那些本身资质不好的，如果只能服用普通品质的筑基丹，不管数量多少，都很难突破。可如果是完美品质呢？那就不用我多说了吧。这女娃的话术怎么像是来推销的？难道她有完美品质的丹药不成？这个时候，很多人就要问了，大家都知道完美品质丹药好，可这不是买不到吗？
那么这一次，我要告诉家人们，你们有福了。这一次的2品考核，请大家和我一同见证完美品质筑基丹的诞生。到时炼出的筑基丹会进行现场售卖，还请大家千万要等到最后，不要中途离场。废话不多说，接下来我们开始正式炼丹。接下来还要等一段时间，难道就让大家这么干等着？那怎么可以？现在我给大家开放灵瓜子现场售卖，大家买了之后可以边嗑边看，1包、2包还不够，今天做福利，我再给大家加2包，整整5包，只需要5个下品灵石，大家这还等什么？数量有限，抢到就是赚到啊！5包才卖5个下品灵石，小师妹这次要亏大了吧？万能啊！那一般情况下，这种灵瓜子1包多少钱啊？1个下品灵石啊！现在瓜子大家都已经嗑上了嘛，没有嗑上的也不要紧，人这么多，大家一定口渴了吧？接下来是百草阁独门配方酿制的凉茶，吉祥凉茶。大家都知道，吉祥凉茶往日里售价一直都是1个下品灵石1杯，今日买1送1。为了给大家谈下来这个优惠，百草阁的陈阁主差点和我拼命。来，大家看一下陈阁主的表情。陈阁主啊，我们亏就亏一点，重要的是不能让家人们亏。来，凉茶小队出动。师尊，小师妹这样不会得罪陈阁主吧？这次可真的是买1送1啊！万能啊！你以后遇到买卖上的事情，尽量多问问你大师兄和小师妹，你自己出门，我怕你被卖了还给别人数钱。王芊芊又开始卖其他货，从日用品到武器，从符箓到服装，一应俱全。卖了这么久的东西，大家是不是都累了？接下来欢迎霓裳阁的姐姐们来给我们表演一个节目，大家掌声有请。家人们，虽然表演很好看，但我们也不能忘记了，今天主要是炼丹考核。来，让我看看这丹炉有没有乖乖在炼制。哦，今天原来是炼丹考核啊！欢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我们在今天晚上成为了家人，在这一刻却又不得不分离。但是大家不要悲伤，接下来真正的重头戏还在等着我们。完美品质的筑基丹到底能不能成？大家跟随我一起揭开答案。完美品质。这一炉筑基丹是在家人们的共同见证下炼制成功的，这中间也有家人们的一番功劳，所以我决定这炉丹当场进行售卖。10枚筑基丹分成10瓶，每瓶1枚。为了回馈大家，1瓶的价格仅只要1枚极品灵石，数量有限。这次采取随机抽签的方式，抽到的家人如果不想要这个机会，我们就重新抽取。选我，选我。家人们，今晚的活动就到此结束了。愉快的时间总是短暂的，可我们的心永远都会在一起。情绪原点达到10万点，开启高级简化功能，可消耗1万元点进行一次越阶简化。如果要炼制补天丹，多半得用高级简化才行，原点永远都不够用啊！唉。而且现在的药草动不动就千年万年，最重要的还是要靠种植师。传说玄丹宗有一位9品种植师，他如果全力施法，只需要1年就能将药草催熟到万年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系统打开顾景洪的面板。真菜啊！系统，顾景洪现在是我的仆人，那由他而产生的情绪原点也应该算到我头上吧？还有，他看人练剑也可以给我加熟练度吧？仅在契约期间可以。老弟，这完美筑基丹事关重大，现在全城各大势力都在调查你们的身份，已经有不少人打探到百草阁了。陈阁主，我们签过优先提供丹药给百草阁的协议，我和师妹都是想要遵守这个协议的。可如果你百草阁扛不住这压力，怕是我们想要履行也履行不了了。我把话说在前面，我和师妹并不担心身份被泄露，大不了就是离开此处，两眼无人敢动我们。如果还要跟我们做这笔生意，百草阁就得自己想办法。现在这压力是你们的，不是我们的，明白吗？我明白了，我立刻上报总部，请总部调几个强者过来。消息已经传回烈焰宗了，这次一定要抢先将他收入门下，希望宗门能快点做出反应，否则这个超级天才一定会被其他宗门抢走的。这3本是给种植师初学者用的秘籍，小云雨术、控土术和灭虫纸，单方珍贵，藏书阁中也没有多少。对低阶灵兽有用的2张方子我都拿出来了，单方比较贵，1张最少也要200贡献点，你确定要买吗？买。另外3本种植师的秘法，1本100贡献点，算上单方一共700贡献点。顾师兄，有什么事吗？最后一个找到了，救救我们！系统，这波情绪值是
经查询，情绪原点来源于顾景洪。好家伙，莫非他还是个获取情绪值的奇才？顾师兄发疯了，现在怎么办？要不要找人解救一下那几位可怜的师兄？现在还不能确定他要做什么，贸然上报，执事长老他们未必会管。那怎么办？先跟过去看看，我们这么多人，顾师兄还能把我们全杀了不成？干什么呢？没吃饱饭吗？手抖什么？要是做的不标准，我亲自剁了你的手，这就累了。不练也行，我有一阵子没喝人血了，就从你的血开荤。又来了一批人，没事做的话，你们也一起练。顾师兄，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我养的几只灵鸡要下蛋了，我也先走了。你养的不是公鸡吗？你闭嘴！我让你们停了吗？继续练。小师妹，我知道你有天纵之才，只是人力中有穷，我们只是一个人，不可能学会所有事情。这种执事也不是想当就能当的。一般来说，种植师需要有极强的植物亲和能力，而剑修主杀伐容易惊吓到植物，一个剑修基本是不可能。小圆语术，大师兄，你刚刚想说什么？剑修一般什么来着？我是想说，剑修最适合兼修种植师了，这搭配太对了。我也这么觉得。大师兄，我还发现小圆语术配合剑法简直绝子。我到小云语术下面施展一番，你看一下。九天玄雷，听我号令，去！破！大师兄，我还有2门术法呢，控土术和灭虫指。这2门术法我也有了一点小创新，你看看。好。控土术，灭虫指。大师兄，你觉得怎么样？确实很有创意，可这些功法你就算是全部学会了也没有用啊！你了解每一种药草的习性吗？这些都是要经过系统学习的，或者是天生具有对植物的亲和力，可以通过和植物沟通，直接了解到植物的需求的偏教。小师妹，你应该没有这种天赋吧？药草的习性什么的，我是不太懂啦。但我这么可爱，这些灵植应该会为了我改变习性的吧？那你试试。甜。你干嘛？去各处的药园找水属性、土属性、金属性的灵植聊聊天，灵植等级越高越好，灵力越多越好。找灵植聊天还指定属性，这怕不是有什么大病？我这就去。顾师兄，100次了，我们可以休息了吗？可以了，滚吧！接下来这几天都不准离开天星宗，明天这个时候继续到这里来集合。顾师兄，顾师兄来这里做什么？不知道，那方向是灵田。糟糕，定是那王芊芊想要让顾师兄抢夺药草，我们几个跟上去看看。你们快去汇报师尊。是水属性的灵植区，坏了，那里还有几株玄阶高级的灵植。你好，你今天吃饭了吗？我们能交个朋友吗？这株黄心草，它的药力是不是只剩下80%了？实际上是2/8。不过柳师妹，你才学了这么几天，竟然就能感应到药性，将来肯定会成为一个优秀的炼丹师。真的吗？你这进度已经算很快了，炼丹之术博大精深，很多人终其一生也无法入门，资质好些了也要花上数月，而师妹你只花了几日功夫就成功入门，这已经是绝世天才了，5年之内有望成为正式炼丹师。听闻方氏那里出了一个丹道的绝世天才，还是个年轻的女孩子，不知我和她比起来相差几何？差别很大吗？柳师妹，那孩子不是圣地培养的天骄，就是某超级宗门暗中准备的底牌，像我们这种普通宗门的弟子怎么能和这些人相比？当然柳师妹也不必妄自菲薄，只要我们慢慢努力，也未必不能后来居上。不错，这些大宗门的弟子无非就是起点比我们高，我以后定能超过他。不就是2品炼丹师吗？我也行。我就客套一下，你怎么还当真了？哎，好一个顾师兄被折磨成了一个疯子。场上有5位师兄，差一点就被顾师兄把血吸干了，后来还是有弟子跟过去围观，他才伪装成是在看他们练剑。二师兄，听闻你被逼着做了很多坏事，你现在还好吗？那一日我也是一时情急才，如果能重来一次，我宁愿自己死了，也绝不会说出二师兄的名字。师兄，我实在是太担心你了，我现在就在天剑峰外等着，请师兄务必来见我一面。请进。你现在是对着我告柳如烟的密。柳师妹是精致的利己主义者，这一次突然约我见面，必定有问题。你说的很对，既然他要见你，那你就去吧。二师兄，我还以为你不想再看到我了呢。柳师妹，你找我有什么事？我明日还有很多工作要做，想要早点回去休息了。
二师兄，今天的事情我都听说了。所以呢？二师兄，你实话告诉我，这个王芊芊她是不是驱使你去做一些违背宗规的事情？如果是的话，我去上报给师尊，让师尊按照宗规处置他。你的意思是让我背叛主人？这怎么算是背叛？是他做的不对，我是看不惯师兄你被这么欺负，想要帮你找回来。那我问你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我帮你举报主人，虽然能让主人受到惩罚，可是他愤怒之下也能使用契约的力量，随时杀了我。二师兄，那可能是我考虑的不够周全，我也只是不想看你被他这般随意驱使罢了。谢谢小师妹的好意，只不过区3个月而已，我还承受得住。时间已经不早，我这便先回去了。二师兄，这把匕首是你送给我的，我一直收藏着没有动过，现在它插在我身上，你说别人会怎么想？是你被王芊芊指使，利用我的愧疚之意将我约了出来，然后想要置我于死地。你们两个试图谋害同门弟子，都是死罪，你说对吗？顾师兄，你看是新鲜的人血，你难道不想喝吗？彻底疯狂！孽主竟敢对同门师妹下手，本座定要。定要如何啊？王芊芊，原来是你在幕后指使的。入宗以来，你一再挑战宗规底线，本座出于爱护弟子的心思，对你一再维护。如今你指使景洪将如烟伤成这个样子，对此你有什么话说？抱歉，我蠢货，才这么点血就能让你发狂？抱歉。这感觉是3品复生丹，复生丹极其珍贵，价值上千灵石，竟然就这么给我用了。给我快点吸收药力，怎么这么慢？王芊芊、顾景洪，你2人谋害同门，这是死罪，本座决定。是不是死罪？掌教一个人，怕是不能轻易下定论。你的意思是想要袒护这2个凶手了？对于柳如烟是如何受得上，我秉持怀疑态度。掌教若是要定罪，那便按照宗规交给执法堂公开审理。由于此事性质恶劣，最少还要有5名封主级别以上宗门高层旁听，这才符合流程。掌教以为如何？那就如你们所愿，明日执法堂公开审理此事，就让你这小徒弟多苟活1晚。听说了吗？王芊芊指使顾景洪谋害柳如烟，这个案子今日要公开审理了。又来，这2人还真是……走，看热闹去。大家让让，大家让让啊！大家都是凭实力抢到的前面位置，你说让就让。可是我是王芊芊，你是王芊芊又怎么样？是王师妹和顾师兄吗？来，大家让一让。兄弟们姐妹们，我知道大家的修仙生涯都无比枯燥，平日里除了练功就是练功，这么乏味的人生，难道不需要一些点缀吗？请大家记住，有我王芊芊在，就有精彩和刺激。如果还有没来的朋友，大家可以用传音符通知一声。不过后悔医生，不来不是天心人。现在有请掌门陈述整个案件过程。昨夜，顾景洪利用柳如烟对其的愧疚之心，将其引去天剑峰密林，用匕首将其重伤，之后又试图置他于死地。幸好当时有我送给他的防御法器在，如烟才保住性命。且王芊芊当时就在不远处潜伏。鉴于主仆条约的存在，我们可以合理得出，顾景洪的所作所为是出于王芊芊的指使。如今根据宗门规矩进行公开审理，对于方才掌教的描述，王芊芊你可有异议？一颗鸭梨，净他妈扯淡！王芊芊，这是本座亲眼所见，还能有假？凡人尚且知道，眼见未必为实，掌教这等修为，为何还能说出如此荒谬的话来？你倒是说说，这如何有假？如烟身上的伤口都还留有痕迹。根据掌教方才的说话，顾景洪先是一个照面就重伤了他，随后还想置他于死地，对吗？此番行径堪称人面兽心。虽然你说他人面兽心，这点我完全同意，但针对这件事，我且问一句，这柳如烟能够躲过顾景洪的刺杀，是因为他有防护灵气对吧？这人能够被偷袭，这自动触发的防御灵气也能被偷袭吗？你在胡言乱语什么？既然是被动激发的防御灵气，那么在柳如烟最开始被偷袭的时候，这灵气不就应该有所反应？顾景洪又怎么可能重伤他？如烟，我听说这类灵气只有在一种情况下才不会主动激发，那就是自己伤害自己。你的伤口到底是如何来的？此刻便也清清楚楚了。你胡说！我那防身的灵气是师尊专门炼制过的，乃是需要主动激发的灵气。我一开始没想到顾师兄会偷袭我，未曾激发灵气，这才被他得了手。
师尊，掌教，那么真的是你特意把保命的法器改成要主动使用才能激发的吗？虽然这种改动看起来有些脑子不正常，但如果是掌教亲自改动，那必然自有你的理由，我们都愿意洗耳恭听。这的确是我亲手炼制，本座主要考虑到宗门内部会有太大的危险，真遇上了如烟刺激激发法器也还来得及，等日后要出门做宗门任务，再换上被动激发的法器。事情的确就是这样，本座断然没有撒谎的。师尊，昨晚的事情我不愿意再计较了。芊芊和我从小一起长大，顾师兄也是为了我才落到这般境地。我虽然受了重伤，到底没有生命危险，还请师尊就让事情这般过去吧。既然如烟都这么说了，本座就听从他的意见，不再多做计较，岳灵结案吧。那么此事，等等，此案既然审了，自然要审到底。他不追究，那我倒是要追究他的责任。王芊芊，你不要太过分了。本座说了，所有事情到此为止，你可明白？到此为止？怎么，这执法堂其实是形同虚设的事吗？执法堂堂主不是岳堂主吗？怎么，掌教你什么时候兼任了吗？你说公开审理就公开审理，你说停止就停止，岳堂主坐在那里，倒显得很多余。你说对不对，岳堂主？那人家都不计较了，你还想要怎么样？他不计较，我计较。我从未让顾景洪做出任何有害于他人之事。现在我控诉柳如烟是故意自伤，陷害于我，那么就来继续审理我这全新的诉求吧。我还要指控掌教包庇弟子，当面撒谎，执法堂堂主执法不公，让所谓的执法堂成了他掌教的一言堂。你们高高坐着的这些人，天星十峰的峰主，说出去多风光，到头来不过也是掌教的傀儡。大胆区区小辈，竟敢对尊长不敬！林雅，这就是你教出来的好徒弟。我这徒弟的确不错，怎么你羡慕吗？我羡慕，我特么。龙峰主，案件还在审理，你如今只是一个旁听的人，请不要喧宾夺主。小辈，你是在教我做事？不敢，我只是想要一个公道，一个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的公道。我只问柳如烟可以随意控诉我，我要控诉他，是不是就不行？若是掌教，或者几位峰主，或者岳堂主，你们说一句，对，就是这样。只要不是掌教门下，就活该受欺压。那我转身就走，今日的事情我也不再追究。如果不是，我要求继续审理，不查个明明白白，绝不罢休。重新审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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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重新审理。叶堂主，你怎么说？我也认为如此听信一面之词太过草率，既然有异议，就该重审。岳堂主，你可认同？您老您怎么？怎么，这问题就这么难回答吗？老夫如今不算天星宗的人，不过这王芊芊是我看好的苗子，老夫倒也想知道事情的真相到底如何。明老，你看中的是这王芊芊的成熟稳重，你看她可有一丝成熟稳重的样子？她在你面前一直都是装模作样，你实在不必替她出头。我就是这一辈子习惯了忍让，所以沦落到看守藏书阁。王芊芊这般，我倒是觉得没有什么不好的。大争之事，不争何为？明老，林前辈、白前辈一向不问世事，你这般将他牵扯进来，不怕沾染了因果吗？入世出世，皆是修行。我今日也不过就是跟着看个热闹，执法堂只管公正执行就行，无不偏向任何人。不错，重新审理后，若是芊芊丫头真的做出了这般恶事，那也得接受宗规惩治。我等绝不干涉。我也只是看热闹，天星宗的事情自然是天星宗自己做决定，只是我一个外人，若是看见了什么不平之事，难免要出去宣传，到时候也让外面的人一起评理。那就重审吧。叶堂主，那我可以开始陈述了吗？你开始吧。昨天晚上，柳如烟先是用传音符传音给顾景洪，约他外出。到了地方之后，他试图让顾景洪背叛我，未能成功之后，他就自残陷害给顾景洪，这便是真相。芊芊，你胡说！明明是顾师兄约我见面，明明也是他伤的我，伤我的那把匕首，岳堂主也确认过，就是他的匕首。这把凶器的确是顾景洪所有，而且掌教亲眼所见，顾景洪封我一般攻击防护罩，这一点你又如何解释？岳堂主可知道血气诀？诸位可能不怎么清楚，这血气诀修炼起来一日千里，十分神奇，乃是掌教亲自替顾景洪挑选的修炼秘籍。只是修炼血气诀需要定时服用血液，修为越高，对血液的需求也就越高。随后，血气会慢慢侵染人的心智，长年累月修炼下去，会让修炼者的逐渐迷失本性，最后沉沦于血色之中，化作只会杀戮的怪物。这血气诀乃是本座偶然得到，倒是不知道还有这些隐患。血气诀果真是血气诀，
这秘籍乃是魔道功法，修炼此法的人到最后，无一例外都成为了没有理智的邪魔，此子不可留了。果真是邪法，那的确是不能留了，也是本座之过，当初未曾分辨仔细，就把功法给了景洪。景洪啊，是为师对不住你，但为了你日后不堕入邪道，你今日也只能……不行，你是他师尊，现在要他死，柳如烟不惜自残也要他死，那我就偏偏要他活着。芊芊丫头，明老，我和他有主仆条约在呢，若是他日后真堕入了魔道，我可以随手除掉他。但这主仆契约好像只有3个月。是啊，只有3个月呢。明前辈，请你帮忙，我愿意将主仆契约改成永久。我顾景洪，此生此世愿受主人管束，生死皆由主人掌控。这倒是个法子。既然有主仆条约约束，那么我同意暂时留着顾景洪的性命。既然这样，顾景洪的性命就暂时保留吧。王芊芊，顾景洪修炼的功法和本案关系不大，你可有其他要说的？提起这血气诀，我是想让大家知道顾景洪会攻击柳如烟的原因。柳如烟先自伤了自己，她的血液刺激了顾景洪，才会让他有攻击性举动。柳如烟知道自己有防护罩在，不会真的有事，所以才设计了这么一个局，好让掌教亲眼看见。还是那句话，你有证据吗？掌教不是也说了吗？那时候我就在不远处。这岂不是更加坐实了此事有你指使的成分？难道我就光看着，光自己看怎么够？我当然要录下来给大家一起看啊！叶堂主，那我可就要播放画面了。哥，够了，我有错，可你也不是什么好人，你是故意算计我，你等了这么久，等的就是此刻。亲爱的，我什么时候说我是好人了？今日正好大家都在，我今日还要实名举报一件事，我要举报掌教赵无极垄断种植师技术，获取暴利。放肆！林芽，你可是疯了！你难道不觉得这天星宗应该要有所改变了吗？宗规中明讲明，各封的林田由各封自己种植，收益也归各封所有。掌教却用垄断种植师这么一个小小的手段，就将大部分的灵植收益都收拢到了自己手中。这难道真的是正确的吗？难道你们真的都心甘情愿吗？哼！火风主，我知道你和掌教关系莫逆，但我很想问你一句，你是心甘情愿和他相交莫逆呢，还是迫不得已呢？毕竟作为炼丹师，对灵植的依赖性是最大的。如果能够独立种植收割灵植，火风主又何必每次都低三下四去求灵植呢？你王芊芊，本座且告诉你，这种植师并不是本座刻意垄断，五品种植师马宏宇就在本座门下，其他想要往种植师方向走的弟子，自然想要得到教诲，纷纷入了本座门下，这并非本座故意为之，乃是自然而然的结果。柳如烟谋害同门罪名成立，论宗规，本当是死罪，但是我可以给他一条活路。天星宗的种植师传承尽在掌教一门，我从明老那里兑换了几个初学者秘籍，也自己摸索着修炼了一番。不是说马师叔教徒弟很有一手吗？我这个自学的，愿与马师叔最杰出的弟子比拼种植术，若是我胜，林田收益收归各封所有，种植师弟子照样要帮忙，但是只能拿取一定的报酬，直到各封有了自己的种植师为止。若是我败，我就饶了柳如烟一条狗命。既然你如此自信，那本座便应下了。那么立下契约吧。那现在宣布被告王芊芊的判决。审理结束，各自散了吧。柳如烟暂时关押在执法堂，待比试结束后再定处置。叶师兄这么紧张，难道这王芊芊还真有些厉害？一听就不懂叶师兄，叶师兄性格就这样，除了和草木相处的时候，其他时候他都在紧张。马宏宇，你来宣布比赛规则吧。这块灵田刚刚收割了一批药草，如今正空着。接下来我打算在这里种植一批安魂果。安魂果对土质的要求非常高，所以你们需要用控土术，将这片灵田开垦成最适合安魂果的土质。之后分别种下种子，再用小云雨树催熟，直到种植发芽。最后我会放出一批专吃小苗的虫子，考验灭虫纸的熟练度。根据这3项的综合评估，决出最后的胜者。我知晓你从藏书阁兑换的也是这3样，如此应该不算欺负你。自然，马师叔的方法很公平，我没有任何意见。我也没有任何意见。你们2人一人负责一半的区域，为了避免你们相互干扰，我会设下结界，隔绝你们各自的视线。整个比试期间，你们都看不到对方的情况。那么你们就开始吧。
马红宇，下面就是第3轮了吧？是，原本定的是第3轮一共放10只黑木虫，但本座觉得这太少了。林牙，你这个徒弟既然这么有能力，加一点难度，他应该也不介意吧？王芊芊若是加了难度，只要叶城也一样加难度就可以。叶城和王芊芊都是天星宗的弟子，本座自然是一视同仁，所以这第3轮一边放100只黑木虫吧。100只，掌教万万不可！100只黑木虫何其多，他们2人根本解决不了，到最后定然是。这一次比拼的是最后剩下的发芽种子。那么，如果王芊芊和叶城都是全军覆没呢？那就可以将他们2人说成是平局了。掌教临时增加数量，定然打的就是这个主意。100只黑木虫，掌教，你这是根本就没想决出胜负吧？林雅，你说要公平，难道这不公平吗？同样都是100只，难道本座偏袒了叶城不成？赵无极也，马红宇，你就这么去宣布吧。是。第3轮比试，每片灵田释放100只黑木虫，1炷香时间后，剩下发芽种子最多的那方为胜方。师傅，这是不是有哪里不对？怎么会是100只？两边都是一样，这场比试是公平的。公平，如此安排未免太过卑劣。第3轮比试正式开始。掌教，看来这一次比试是我赢了。不可能的。谢谢你保护好了这些种子。这位叶师兄，他是真心实意喜欢种植，这样的人在掌教门下混，倒是屈才了。马师叔，可以宣布最后结果了吗？这次的胜利者是弟子输了。掌教承让了。掌教，如今契约已成，不知道这灵田什么时候归还给各宗自己管理？既然有契约在先，那本座自然也要遵守。灵田本来就归属于各宗，你们要收回自己种植，那便自己种就好了。掌教之前的种种安排，都是为了整个宗门好。这王芊芊胡搅蛮缠，这是要毁了这个天星宗。我龙翼先表个态，我霸体峰的灵田要收归自有，但是等我拿到了收益，我仍然会和之前一样，将大部分收益都交给掌教，这是掌教辛苦这么多年应得的待遇。龙翼啊，别说这种傻话了，本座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整个宗门好，哪里是贪图这么一点收益呢？掌教自然不是这个意思，但是我们不能只享受掌教带来的庇护，却不给予任何回馈，所以这一切都是我等自愿的。火烈，这件事情你怎么看？龙峰主说的有理，我也是自愿如此。其他人呢？你们怎么说？方明月，就从你开始表态吧。我明月峰这么多年来一直入不敷出，这灵田既然收归了明月峰所有，我也学看经营之道吧，或许就能改善一下明月峰的现状。你们喜欢胡闹，那就胡闹吧。掌教，柳如烟污蔑同门，试图置同门于死地的罪行，是不是也该有个结局了？如烟这孩子天资超绝，近日来又发掘出这孩子有成为炼丹师的潜力，几年之内就有望成为一品炼丹师。若是好好培养，日后等他入了玄丹门，能带给宗门的回馈，何止是一点半点。只要大家能给弟子一个机会，弟子日后一定好好修炼，好好修习炼丹之术，未来定然回馈宗门，回馈大家。如烟，可以了，知错能改，善莫大焉，相信大家都能谅解你的。掌教，这柳如烟的天赋的确是好，但此人心性不佳，之后他当真会回馈宗门，这恐怕是未知之数。不错，宗规就是宗规，若能因为天赋好就免于宗规惩罚，这天星宗的规矩岂不是形同虚设？掌教不能为了一个弟子罔顾宗门法纪，还请掌教公平行事，不要让众人寒心。掌教还请三思，掌教还请三思，掌教还请三思，掌教还请三思。咦，大家都在这里干什么？难怪我在宗门走了半天，硬是没看见人。周立、周代，你们2人且上前来。师尊，此次任务顺利完成，我们一共查出了10处魔族藏匿的窝点。基于我们做出的重大贡献，连忙给了我们表彰。拿给我。好，你们2个做得很好。这令牌给了为师，是否由为师自行处置？这是自然。那么此刻，为师也自愿将这块令牌赠予给你们小师妹卢烟，你上前来。破魔联盟有言在先，持有破魔令的人受到破魔联盟庇护，对他出手便是与破魔联盟为敌，他的罪责只能由破魔联盟来审判。这小师妹怎么看起来这么亲切？我怎么莫名有一种想要保护她的感觉？亲切什么亲切？我和弟弟出生入死拿到的令牌，这就突然给人了。2位师兄刚刚破魔归来，他们的破魔令就这般被抢走，还给了一个毫无建树的小师妹，我可真是替2位师兄难过。你少挑拨离间，他们是师兄，帮着些小师妹也是应该的。
既然掌教不惜伤了其他弟子的心，也要保住柳如烟，那我又有什么好说的？不过在破魔联盟来人之前，柳如烟一直都是戴罪之身，一个罪人不适合和其他弟子一般待遇吧？你要如何？我记得宗外不远处有2座河山遥遥相对，环境十分僻静。如烟这情况不适合待在宗门里，倒不如将他关到河山之上，让他面壁思过，静思体过。掌教，王芊芊说的有理，这柳如烟的确是戴罪之身。若是破魔联盟的人来了，见他虽是罪人，却依旧过得和寻常弟子无异，恐怕联盟也会质疑天星宗滥用破魔力。不错，正是此理。一个罪人自是不能再生活在宗内了。好吧，那就如此行事。你们的小师妹心思太过单纯，因此一直被人陷害，导致如今为师也护不住她。为师心中实在是心痛异常。你们2个这一次既然回来了，就暂时不要离宗了。日后记得多往河山走走，将如烟照顾好。河山阴冷，别让她受了委屈。是。掌教，都是我教徒无方，红雨认打认罚，还请掌教赐罪。不是我自己学艺不精，要赐罪的话，就赐我的罪。本座的脸都被你们师徒2人嘟光了，现在倒知道喊着赐罪了。早知道你们如此无用，就不该养着你们这么多年。你上前来。掌教，我这个弟子他性格内向，不通人情世故，我接下来定会对他严加管教，绝不会让他再次犯错。红雨啊，你把本座当成什么人了？放心，我只是想要和叶城说话而已。快起来吧，别让人笑话。你对那个王芊芊有何看法？他是个种植天才，如果可以，我想要和他好好探讨一下种植技术。好，你果然是最新种植术，是个难得纯粹的人，本座就喜欢你这样的人。来，这枚玉佩就送给你了，你且随身佩戴着，这跟之前如烟的一样，是个防御法器，足可以保你平安。好了，你们且回吧，日后好好种植灵田，也好让他人看看你们师徒俩的本事。谢过掌教。好了，接下来你带着滚滚陪他去训练。王师妹可在？不知可否一见？这2人应该是为了你来的，你去叫他们进来吧。是。顾景洪，来客了。是。二师兄沏的一手好茶，这还是那个高傲的二师兄吗？2位前来，可是有什么事情？二师兄和王师妹的事情，我和兄长都已经听说，此事原是二师兄不对，我们还要感激师妹留了二师兄一条性命。好说好说。这一次来，我和兄长一同准备了礼物，也不求别的，希望师妹能对二师兄稍稍照顾几分。2位师兄何必如此？人来就好了，还带这些厚礼干什么？真是太客气了。二师兄，师尊他这也太过分了，不过是一个刚刚入门的弟子，如何就值得他这般宠爱？如今那位小师妹是师尊的心肝宝贝，你们2人原本也不怎么受宠，如今我已经是主人的奴仆，若是日后这位小师妹又闹出什么事，怕是倒霉的就成了你们。他都已经被关押到河山了，还能闹出什么事来不成？谁知道呢？这无论如何，多谢二师兄提醒，我们不能多留了，等日后找到机会再来拜访。我明明是抱着12分谨慎来的，为什么第一眼却又对他产生了一种奇怪的好感？这个柳师妹怕不是有些邪门？师兄，你们来了。这里面是师尊给你准备的一些东西，你自己看吧。2位师兄，你们就这么厌恶我吗？你们可能对我有些误会，这一次我当真是被陷害的。那具体是怎么被陷害的？我都这么说了，你们就这么信就是了，非要追根究底干什么？我们到底是不是同门师兄妹了？柳师妹，储物袋里有一些你用得上东西，你若有什么事情，亦可以通过里面的通讯令牌直接联络到我。但你毕竟是戴罪之身，我们也不好来得太频繁，还请你不要胡乱联系。我恨你们王芊芊、顾景洪、周丽、周代、赵无极这天星宗的所有人，我今日所有的耻辱，将来一定要让你们加倍偿还。赵无极这是要杀叶城，但是又不想背负骂名，所以选择了一个迂回点的方式。叶城，当本小姐手下败将的感觉如何啊？这一片好像都是碧灵草，我来帮你将这些可爱的碧灵草全部都劈成焦炭，如何？姐。你不能这么做。如果我一定要这么做呢？不要。徒儿，你怎敢如此？叶师兄如此软弱，这怎么能怪我呢？我只是和他说了几句话而已，谁知道他就会这么晕过去呢？师傅，碧灵草没事，碧灵草没事。原来王师妹只是吓我，还好。若是叶城有什么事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。
什么情况？这是怎么回事？马师叔，我和叶城可真的只是发生了一些口角，他就这么不争气，该不是他本来身体就不好，这是故意碰瓷吧？你们可别借机敲诈我啊！闭嘴！我王芊芊可不是能被敲诈的人，叶城的情况和我无关，我最多只能赔一点零食。数字简直欺人太甚。马师叔，如果你想救叶城，就把掌教赐给他的随身玉佩取走，如此休养一段时间后，叶城定能醒来。王芊芊的意思是这玉佩有问题。无论如何，如果掌教真的要杀叶城，不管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，我也一定要救下他。可是该怎么救？这个王芊芊真的是无法无天，叶师兄受委屈了。马师叔，这是师尊赐下的疗伤秘药，师尊说服下丹药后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叶师兄1-2天就会清醒过来的。有这丹药在，师叔不必忧虑。多谢掌教赐药。这叶城会受伤，身上可是没有佩戴本座赠送的玉佩。佩戴着了，哪怕叶师兄现在是昏迷着的，那玉佩也好好挂着呢。这一次叶师兄受伤是气急攻心，把自己给气倒了，因此玉佩才没有发挥出防御技能。这王芊芊果然是可恶。好了，你且退下吧。徒儿，地灵草丝毫无损。你暂时还不能出门，起码这1、2日不行。为何？这是命令。为师有时外出一下，你好好在这里待着，不要离开洞府。如果有人拜访，不要发出声音，也不要放任何人进来见你，哪怕是你那些师弟师妹也都不行。万一有人要硬闯，立刻联系我，可明白了？弟子明白。主人已经知道马师叔要来，特地让我在这里候着。马师叔，这边请。马师叔，白天时候王芊芊行为有些不妥，还请师叔见谅。要不是你这么一闹，我那傻徒儿怕是要死的无声无息。马师叔不嫌弃我多事就好。掌教要杀叶城，你既然知道那玉佩有问题，这毒你可解得了？当然，但是马师叔，你是想要我怎么救？去掉玉佩上的毒素，清除他体内的余毒，这样就最好了。可是师叔，你真觉得这是治标的方法吗？1个月后，如果叶师兄没有毒发，掌教就会放过他吗？那时候掌教知道你识破了玉佩的秘密，他又会放过你吗？所以我家那徒儿便是一个死局了，不是现在死，就是1个月死，当真就逃不过了吗？我既然想办法揭开这件事情，自然是有心想要救叶师兄的。我这里有一个法子，你看看能不能用？你说。马师叔，你可以自行斟酌。顾景洪每日都会去灵田，你若是想通了，可以跟他说。为师仔细想了想，这恐怕也是唯一的办法了。弟子舍不得师父，这是你最后一次说这种话，这不仅仅关系到你的安全，也关系到我的安全。弟子明白了。掌教，那个叶城一直阻扰我们回收各封灵芝的任务。你们这么多人，还能被他一个人拦住了？我们要挖哪里，他就趴在哪里，我们实在是没法动手。那就把他直接扔出去，再不行就把他捆绑起来。掌教，马师叔带着叶师兄前来认错了，让他们进来。捏徒还不跪下？我不过是离开了那么一会，你就酿成这般大错，现在立刻跟掌教认罪。师父，弟子无错，何须要认？掌教，我还要当面劝诫，灵芝无辜，掌教何必为了一时意气毁去那么多未成熟的灵芝？还请掌教收回成命，不要再做这种倒行逆施的事情。这就是你教出来的好徒弟，他这当真是来认错的。孽障，你在说什么胡话？你先前晕厥，还是掌教赐下丹药救了你的命？你不知感激就算了，竟敢说出这等大逆不道的话！一码归一码，掌教救命之恩，弟子要谢。但灵芝之事，六师另说。掌教英明神武，还请收回成命，不要让灵芝无辜受害。不忠不孝，我没有你这样的徒弟。叶城，你如今是翅膀硬了，不把我放在眼里也就算了，现在你连掌教都能忤逆，我怕是留你不得了。师父，我再问你一句，是否认罪？弟子无罪。好，很好。我没有你这种徒弟，你身上所有都是掌教馈赠，你却在关键时刻只会向着外人。既然如此，这些东西都交还给掌教。至于你我师徒缘分从此断绝，你爱去哪里去哪里吧。报告张教，叶城他连续被几个疯猪拒绝之后，往天剑峰走去了。难道马宏宇和叶城方才是在唱双簧？继续盯着，顺便把马宏宇叫来。掌教，事情我都已经知道了。叶城竟然恬不知耻，直接去了天剑峰。他为了留在内门，居然脸都不要了。这些年，我当真是看错了这个弟子。宏宇啊，你上次把本座赐给叶城的那块玉佩还了回来。这等法宝珍贵无比，岂能让那叛徒带走？这东西既然给出去了，本座也没有收回的道理。既然叶城不配，不如留给你二徒弟吧。谢掌教。好，那你明日让你二弟子亲自来领玉佩。多谢掌教。看来马宏宇应该是没发现什么，否则不会这么高兴的应下来。报告张教。
叶师兄。什么叶师兄？那孽障也配？叶城去了田建峰之后，令风珠接见了他，但他们聊了好像不是很好。叶城出来后脸色十分难看，但他似乎还抱住一丝希望，这回正在田建峰外头跪着。你这徒弟跪了领养，这是打定了主意要拜他为师了。丢人现眼。无妨，田建峰未必收他不说，就算收了他，这宗门大礼也要到了。掌教，天剑锋上报一枚弟子令牌。怎么，你还是收下了叶城？这叶城只会种地，其他方面的天赋都太一般了。我原是不想理会他的，但我那小弟子替他说了几句话，非要收下他，我也就随他去了。王芊芊，他不是刚刚和叶城发生了冲突吗？竟然还会替他说话？那叶城是拜了我的小徒弟当师傅。王芊芊一个筑基期，收了叶城一个金丹期当徒弟，好吧，这令牌明日就能取。啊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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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就筑基后期了，我从来没见他修炼过，就靠吃丹药。他吃的不是回元丹吗？回元丹什么时候还能提高灵力了？主人，怎么了？就是感觉这灵气增加的速度好像慢了，怎么一颗回元丹下去，灵力只增加了一丝丝？的确如此，这回元丹太过分了。虽然它是一颗疗伤的丹药，但是它不能让主人快速提升修为，那就是过分。主人换成增加灵力的丹药会更加好呢。筑基期内黄龙丹、玉髓液、紫阳丹等都是常规的可以增加灵力的丹药。增加灵力的丹药就是这个，你还算是有点用。叶城，你过来。师傅，你入我门下也有2日了，有些事情呢还没来得及跟你交代，今日一并和你交代一下。去。这是天剑锋的弟子令牌，从此以后你我的师徒名分就彻底定了。去。宿主已收徒，开启师徒模式，叶城可代替宿主进行一些日常操作，收益随机半度的比例返还到宿主身上。成儿啊！师傅喜欢就好。小叶啊，事情是这样的，你好歹也喊我一声师傅，我觉得我也应该教你一些真本领。剑法呢，你多半是学不会的，我也就不浪费彼此时间了。对，剑法什么的我不感兴趣，快教我种植树吧。所以我决定要教你一些你最需要的东西。最需要的东西，种植树没跑了。我决定教你人情世故。你看看你在天心中混了这么多年了，还是落到被人随意算计的地步。为师就不一样了，你看如今的天心宗，还有谁敢随意惹为师？这是因为为师有实力吗？不，这是因为我在为人处事上特别有天赋。是这样吗？那是当然。算了，不逗你了。为师知道你对种植树最感兴趣，恰好呢，为师对此也有一些研究。现在我就把这改良过后的种植树传授给你。你3个灵根中最强大的是水系灵根，你就先从新小云雨树开始学习。师傅，我才刚刚入门。无妨，你是开门大弟子，也是我如今唯一的弟子。你若是不早些学会为师的绝技，日后有师弟师妹了，你要如何教导他们？请听师傅教诲。弟子叶城修行遇到瓶颈，是否使用原点助他突破瓶颈？还能直接帮助他突破瓶颈。经过系统改造之后的功法，宿主都能用原点帮助弟子突破瓶颈。徒安，本气凝神，为师助你修行。现在为师用秘法将自身的感悟直接传到你脑海中，并除杂念。现在只管想着方才的疑难之处，原点使用。师傅，我做到了。做到了就好。师傅，你没事吧？都是弟子愚钝，否则不至于让师傅损耗至此。无妨的，你能学会就好。师傅，弟子定会加紧修行，绝不辜负师傅的厚望。行了，好生修行吧。还有这片灵田，也别忘了照料。你在这个地方陪着滚滚修炼，我去忙点别的。叶师兄，你虽然是主人的大徒弟，但是诚如马师叔可以和你解除师徒关系，主人也是可以和你解除师徒关系的。我就不一样了，主人绝不会和我解除主仆契约，他最多只会杀了我。所以我们之间的羁绊至死方休，你和我比还差得远。这也要比。快出牌！好不容易可以坐下来推会牌九，都别给我浪费时间。师兄师姐打麻将居然不带我。小师妹，你怎么来了？小师妹，本来想叫你一起的，但你二师姐非说不想带你。你看他这人忒坏，越招老贼也。大师兄、二师姐、三师兄，这是修的什么剑法？你可知道修仙世家玉家？三师弟原本是玉家下一任族长继承人，只是不知道怎么的，突然得了动不动就会石化的怪病，每次石化还都会让他修为倒退一部分，而且不久后他身为族长的父亲也遭人暗杀，三师弟的处境变得岌岌可危。师弟他果断抛下一切，前来天心宗拜师，又被师尊收入了门下，如此才算暂时躲开了玉家的那些人。系统扫描一下三师兄的情况。目标情况复杂且境界较高，深度扫描需使用10万元点。这三师兄的身体中怕是藏着什么惊天隐秘，但原点宝贵，只能先暂时放弃扫描了。
三师兄石化后，我们就这么放着不管他吗？暂时只能这样，过上1、2个时辰，石化自然会解开的。大师兄，我有个事儿要请你帮忙。师妹，请说。是这样的，我想要能直接提高灵力的2品丹方。师妹，不管在哪个阶段，能够提高修为的丹方都是重中之重，是丹师安身立命之本，绝不会和他人共享的。如今方室里暗流涌动，若是去寻访丹方，可能会露出痕迹来，到时候事情反而有些麻烦。师妹，我建议你最近还是先不要想其他丹方的事情，安心修炼几个月再说吧。师兄，没有现成丹方也没事的，只要给我购买一些丹药就可以了。只需丹药就可以了。你当我筑基丹和还原丹的丹方是怎么来的？我是通过丹药自行推演出来的。怎么了？这不是炼丹师的基础吗？难道其他炼丹师都不会吗？狗屁基本操作啊！要是所有炼丹师都这么奇葩，这丹方还能被大家这么宝贝的珍藏着吗？你们不知道我是自己推演出来的，那我直接会炼制这2种丹药，你们也不奇怪吗？我以为是大师兄给你买的，我以为是你跟明老兑换的，所以师妹你果然能根据丹药复原丹方。是的呢。如果不涉及丹方，只是丹药的话，那不必去方室，在宗门内部就能兑换到。师妹你在此稍等，我去就来。这大师兄也不知道急什么，走得这么快，好像有鬼追着他一样。师姐，我们去练剑吧。越招狗贼，难怪溜得这么快。打开了。在下苍离，早年幸得王家先祖救命之恩，特留下此戒指赠与王家后人。在此戒指中，我准备了一些灵石，以及一些修行者需要的丹药符箓等等。王家后人持此戒指，可来昆仑剑宗寻我，我自会报答一份机缘。系统扫描。有时间，怕是要去灵气峰走一趟了。之前灵田事件，灵气峰是为2州立的峰主之一，州立嘛，那就更要见见他了。大师兄，这些都可以卖掉，品质上也全部都是完美品质。啊，我之前已经跟陈阁主打过招呼，说接下来可能会有新的丹药，他应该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才是。那就好。小师妹，在你闭关期间发生了一件大事，赵无极在跟峰主收回了灵田之后，将灵田里原本的灵植，不管成熟未成熟，也不管年份几何，全部都收走了。之后，他给附近的种子供应商全部打了招呼，让他们不要把种子卖给各峰。那师妹，这件事情只有你才能解决，你是唯一能够帮上各峰的人。大师兄他不去解决这件事情，是在等我出关，他是要把这人心交给我来收拢。大师兄，那这种子的事情，你打算要我怎么做？此事不难，我已经安排妥当，等你一出关，种子就送到天剑峰，由你出面分发给各峰。峰主，天剑峰月招，王芊芊求见，直接带他们来这里。见过峰主。你2人这次来可是有什么事？是我那小师妹，她拿到种子了，听说方峰主正被种子困扰，因此亲自送来。这里面的种子应该够明月峰种植了。方峰主，这些种子来自于百草阁，这里有一份协议，如果峰主觉得可行，就收下。百草阁为何宁愿得罪掌教，也要做这笔生意？商人本就逐利，像百草阁这种遍布整个大陆的组织，当真会怕一个小小宗门的掌教不成？不对，还是不对。根据这个协议，百草阁根本没有多少利益好拿，百草阁定是看在王芊芊种植师的天分上，才愿意卖他这个面子，帮他对抗赵无极。小师妹为了促成此事，确实做了不少努力。王芊芊虽然天才，但毕竟还弱小，要让百草阁愿意为了他得罪一宗掌教，他怕是不知道许诺了多少东西，难不成把自己都卖身给了百草阁？虽然不知道方峰主都脑补了些什么，但是他为什么用非常可怜的眼神看着我？这协议我签了，日后但凡是我力所能及之事，我自不会再回避。多谢峰主，那我就接着去下一峰了。